他说，中国正在走向分裂，而分裂的第一道裂缝可能就从几座你我都熟悉的城市开始，4个城市宣布独立。这听起来像天方夜谭，像深夜酒后的胡言。可是当我们把它过去30多年的记录一页一页摊开来看，再把2026年上半年这个世界真正发生的事情一件一件仔细对照回去，你会发现一件很不舒服的事实。有些原本以为荒谬透顶的预言，正在一寸一寸地变成新闻的标题。我们今天不急着替你下任何结论，我们只想把他说过的每一句话原原本本地还原到你眼前，把那些真实世界里的蛛丝马迹一并铺开，然后把最终的判断权安安稳稳地交回到你自己手里。因为在这个真假难辨的年代，最珍贵的从来不是别人喂给你的答案，而是你自己愿意停下来好好想一想的那份清醒。在我们正式一项一项拆解这份清单之前，你可能会好奇，为什么偏偏是2026年被帕克赋予了如此不寻常的分量。在他的眼中，这一年并不是一个孤立的年份，而是一连串巨大变局的汇合点，是许多条原本各自流淌的暗河，在这一年轰然交汇成了一片汹涌的洪流。经济的周期走到了一个危险的临界，地缘的板块挤压到了一个紧绷的极限，而科技的狂潮也正冲向一个难以为继的顶点。当这么多的张力在同一个时间点上叠加，任何一个微小的火花都可能引发连锁的爆炸。这就是帕克为什么会把2026年称为那个一切都将改变的年份。他并不是在故弄玄虚，而是真切地感觉到我们正站在一个历史的转折点上，身后是一个正在崩塌的旧世界，身前是一个尚未成型、充满了未知的新时代。理解了这份沉重的背景，你才能真正读懂他接下来要说的每一句话。先把最重的那句话说清楚，他为2026年下的定调，核心其实只有一个字：乱。他说，这一年是旧世界秩序彻底崩塌之前最剧烈的一次阵痛，是革命，是动荡，是政治的翻覆与洗牌，但同时它也是灵性的觉醒，是一个旧循环走向终点，新循环正要诞生的黎明。而在这幅巨大的乱世长卷里，他用了最浓最沉的一笔，画下的就是中国。他的说法大致是这样的：中国共产党的终结会从2026年开始显现。请你一定要注意这句话的分寸，他并不是说政权会在这一年就直接垮台，而是说那道长期被粉饰、被掩盖、被无数人刻意选择不去看的裂缝，会在这一年第一次被所有人清清楚楚地看见。他形容中国会进入一段他称之为可见的内部分裂的时期，工资发不出来，债券被冻结，地方的财政像一口被抽干的池塘，彻底见了底。他还说会有一场重大的基础设施灾难，可能是一场惨烈的火车事故，也可能跟那座举世闻名的三峡大坝有关。他甚至补了一句更让人脊背发凉的话，会有一位高层的官员神秘地消失或者死去，而那位坐在最高位置上的人健康状况将会明显的恶化。我们先把这些预言轻轻放下，回到冷冰冰的现实里走一圈。当你翻开2025到2026年关于中国经济的种种讨论与数据，你会发现帕克嘴里那幅画面并不是凭空捏造出来的惊悚片。工资发不出来，对应的是许多地方政府与民营企业实实在在的欠薪与拖欠，是无数普通家庭在群组里传来传去的讨薪截图，是老师，是医护，是基层公务员，一个个在深夜里对着手机发愁的脸。债券被冻结，对应的是那些曾经呼风唤雨的房地产巨头，一个接一个的违约暴雷，是老百姓辛苦攒下的理财产品到了期却兑付不出来的那种绝望。地方财政见底，对应的是土地卖不动之后，那个曾经靠卖地撑起来的庞大财政循环开始一环一环的断裂，链条上的每一个人都在被迫勒紧裤带，再加上通缩的阴影挥之不去，物价与需求同时走弱，年轻人投出几百份履历却石沉大海，毕业就等于失业，成了他们挂在嘴边的自嘲。你不需要相信任何神秘的力量，
光是把这些冷冰冰的现实摆在一起，帕克那具可见的内部分裂就已经有了让人不寒而栗的质地。这正是他最擅长的地方。他很少给你一个精确到某月某日的答案，他给你的是一种氛围，一种趋势，一种你事后回头看会忍不住倒吸一口凉气的方向感。而在这些看得见的数字背后，还有两股看不见的暗流正在悄悄地改变着这个国家的底色。第一股是人口的悬崖，新生儿的数量一年比一年少，而老去的人口却越来越多。这意味着未来能够创造财富，能够撑起整个社会保障体系的年轻人将会越来越稀少。这是一场没有硝烟却足以动摇国本的慢性危机。第二股暗流则是资本与人才的流动。当一部分手里握着财富的人开始对未来感到不安时，他们会想方设法地把资产转移到自认为更安全的地方，而一部分优秀的年轻人也开始把目光投向远方，寻找新的可能。这种悄然的流失就像是从一个巨大水池的底部出现了一道细细的裂缝，一开始或许不起眼，但日积月累却足以让水位发生惊人的变化。帕克所说的那道裂缝其实不只在政治上，更深深地刻在了这个社会的经济与人口结构之中。而在这股经济的暗流之上，还漂浮着另一层更叫人不安的东西，那就是权力核心里那些看不见的震荡。过去这一两年，我们见证了一轮又一轮的高层清洗，尤其是在军队系统里，一位又一位曾经位高权重的将领突然之间就从公众的视野里消失了，被查、被撤、被除名。这种氛围恰恰为帕克那句高层官员神秘消失的预言提供了一片最肥沃的土壤。当一个体制内部连最顶端的人都开始互相猜忌，开始一个个的倒下，外界对于那位最高领导人身体与权位的种种揣测就会像野草一样疯长。我们无法证实任何具体的传闻，这里也不做任何无凭无据的断言，但我们要说的是，帕克之所以敢在这个方向上下重注，正是因为他嗅到了那股从权力最深处渗出来的不安与焦躁。一个朝代真正的危机往往不是从边疆开始的，而是从心脏开始的。历史一次又一次地告诉我们，当一个庞大的政权开始把最多的精力用来对付自己人的时候，那道帕克所说的裂缝也就悄悄地张开了他的口。帕克说最高领导人健康恶化，这句预言之所以格外牵动人心，是因为他戳中了这个庞大体制一个最要害也最讳莫如深的软肋，那就是接班的问题。在一个权力高度集中于一人之手的体系里，最大的脆弱往往就藏在顶峰。因为当所有的权柄、所有的决断都系于一个人的身上时，一旦这个人出了任何状况，整个系统就会瞬间陷入一种毫无预案的巨大真空。谁来接手？如何交接？这些在其他体制里有章可循的问题，在这里却可能演变成一场你死我活的暗中角力。帕克或许并不了解这其中错综复杂的细节，但他敏锐地感觉到了，这种把万钧重担压在一根独柱之上的结构本身就潜藏着巨大的风险。历史上多少强盛一时的政权，不是亡于外敌的铁蹄，而是亡于权力交接那一刻的内部崩盘。帕克把这一笔重重地画在了2026年的中国身上，这不能不说是一种深刻的警觉。其实，帕克这则关于分裂的预言之所以能够在无数华人的心里激起这么大的涟漪，还有一个更深层的原因，那就是他悄悄触动了一根深埋在我们文化血脉里的弦。翻开厚厚的中国历史，你会发现一个反复出现的规律：分久必合，合久必分。从春秋战国的群雄割据，到秦汉的大一统，再到三国两晋的分崩离析，隋唐的再度整合，然后又是五代十国的四分五裂，这片土地就像在呼吸一样，一次次的聚拢，又一次次的散开。每一个看似坚不可摧的庞大王朝，在它最鼎盛的时候，往往就已经埋下了衰败的种子，而最终压垮它的常常不是外来的强敌，而是内部的土地兼并、官吏的腐败，还有那越积越厚，最终再也盖不住的民怨。帕克或许并不精通这些具体的朝代更迭，但他作为一个旁观者，似乎恰恰捕捉到了这种周期性的宿命般的律动。
当我们把他的预言放进这条长达数千年的历史长河里去看，你会发现，它听起来竟不再那么像天方夜谭了。那么4个城市宣布独立这句最耸动的话究竟是怎么来的呢？我们必须诚实地告诉你，帕克本人真正反复强调的并不是某4座具体城市的名字，他描绘的核心画面是中国的分裂，以及在分裂之后走向一个由多个民主地区共同组成的邦联。他甚至提到，这个未来的新中国会在某种程度上受到孙中山先生思想的感召与影响。所以4个城市独立这个说法，更准确地讲，是我们顺着帕克那幅邦联蓝图往下推演出来的一个画面。这其实一点都不新鲜。如果你熟悉中国近代史，你会记得，在那个军阀割据的年代，曾经真的有过一场叫做联省自治的思潮。各个省份想要在保留自身的前提下，联合组成一个更松散的整体。历史总是在用不同的面貌一次次的重演。如果真要问这个庞大的国家一旦松动，最可能率先离心的会是哪里？答案几乎不用猜，一定是那些经济自成一格、与内陆差距最大、和外部世界连结最深的沿海城市与区域。我们不妨大胆地把这幅画面往下描一描。第一道裂缝很可能来自那座靠金融与国际贸易呼吸的东方大都会，它的血脉早已与世界的资本市场连在一起，它的心比任何内陆城市都更靠近海洋的那一头。第二道裂缝可能出现在那片靠制造与出口养活了无数人的南方经济重镇，那里的工厂，那里的商人，最先感受到全球风向的每一次转变，也最不愿意被沉重的内耗拖垮。第三道裂缝或许藏在一个历史上就特别与外部世界关系最微妙的港口城市，它有着自己独特的记忆，自己独特的节奏。而第四道裂缝则可能来自那些民族与文化认同长期紧绷的边疆地带。这4道方向就是帕克那句邦联预言最容易落地生根的裂缝。我们把它戏剧化地说成4个城市宣布独立，但你的心里一定要清楚，这是一种解读，一种推演，而不是他亲口点名的一张名单。我们要的是启发你思考，而不是欺骗你相信。不过讲到这里，我们必须把硬币的另一面也翻过来给你看，否则就是不负责任。帕克的分裂预言听起来很痛快，很解气，但他所要面对的是一个现实中极其强悍、极其精密的控制机器。这台机器掌握着全世界最绵密的监控系统，掌握着对军队、对媒体、对网络言论近乎绝对的支配权，任何一丝风吹草动都可能在萌芽的瞬间就被掐灭。更关键的是，长期以来，尤其是在庞大的中产阶级当中，民族主义与对政权的认同其实相当牢固。这股由下而上的凝聚力，恰恰是任何分裂想象最大的拦路虎。许多常年研究中国政治的学者都会坦率地告诉你，在短期之内，一场能够真正撼动根基的分裂或革命，它的几率其实并不高。所以我们究竟该怎么看待帕克这则预言呢？我的建议是，把它当成一面照见深层压力的放大镜，而不是一张已经排好时间的行程表。裂缝确实存在，张力也确实在一天天累积，但裂缝会不会扩大成断裂，断裂会不会演成独立，这中间隔着太多的变数，太多我们此刻还看不清的力量在互相拉扯。帕克看到的是那股向下的、向散的引力，至于他最后究竟会不会赢，没有任何人能够替历史提前签下自己的名字。顺着经济这条主线，我们把镜头再拉远一点，看看帕克为整个2026年的世界经济画了一张什么样的走向图。因为中国从来就不是一座能够独善其身的孤岛，它的命运被牢牢地绑在这张巨大的世界大图之上。帕克说，这一年最大的一次震撼来自人工智慧泡沫的破裂，而时间点他明确地指向了春天。他描述的画面是这样的，在一次几乎没有人预料到的股市修正之后，那些被捧上天的人工智慧与科技类公司会经历一场急剧的全球性的下挫。他还丢出了一个很具体的数字，那个当前市值最高的加密货币可能会崩跌高达70%，
狠狠地动摇整个产业在世人心中的信用。他特别强调，这一跌来得快，去得也快，但它像一道划破夜空的闪电，会把全球市场深处那些平时被繁荣的表象所掩盖的结构性的弱点照得清清楚楚。很多年纪稍长的朋友听到人工智慧泡沫这几个字，心里可能会咯噔一下，因为它会让人不由自主地想起20多年前那场网络科技的泡沫。当年多少公司只要在名字后面加上一个看起来很时髦的后缀，股价就能一飞冲天。多少普通人把自己一辈子的积蓄投进了那些连盈利模式都说不清楚的概念里，然后在泡沫破灭的那一刻，眼睁睁地看着它们化为乌有。帕克所预言的恐怕就是历史的又一次重演。当市场的狂热达到顶点，当所有人都觉得这一次会不一样的时候，往往就是最危险的时刻。而真正会被这场风暴伤得最深的，从来都不是那些消息灵通早早抽身的大鳄，而是那些后知后觉把身家性命都压了进去的普普通通的散户。这也是为什么帕克反复分享这些预言，其中一层用意或许就是想给那些容易被狂热冲昏头脑的人提前敲响一记警钟，让他们在追逐财富的路上多留一个心眼。你可以闭上眼睛想象一下，如果这幅画面真的成真，一个高度依赖出口、依赖外部资金流入、依赖全球供应链顺畅运转的经济体，会在这场席卷而来的风暴里承受多么沉重的冲击。当世界各国都因为市场的恐慌而勒紧荷包、减少消费的时候，那个曾经被称为世界工厂的地方，它生产出来的商品又能卖给谁呢？这也正是帕克把中国的经济困境称为可能在2026年主导全球目光焦点的原因。他认为中国的经济问题很可能成为那根点燃更大范围政治动荡的引信。这其实是一个非常深刻的洞察，因为古今中外多少王朝的倾覆，追根究底，最初的那一下推力往往都不是来自刀剑，而是来自空空如也的米缸，来自老百姓那句活不下去了的叹息。当经济的地基开始松动，上层建筑再华丽也会跟着摇晃。这里我们有必要单独停下来聊一聊帕克那个关于基础设施灾难的预言，尤其是他特别点名的那座三峡大坝。为什么偏偏是他呢？因为在很多人的心目中，这座横跨长江的巨型工程早已经超越了一座水坝本身的意义，它是一个时代的象征，是国家力量与意志的图腾。正因为它承载了如此沉重的象征意义，所以关于它的任何一丝风吹草动，任何一个关于变形、渗漏或是安全隐患的传言，都会在民间激起远超工程本身的巨大恐慌。帕克把灾难的预言挂靠在这样一个图腾之上，无论他是有意还是无心，都精准地击中了那种集体的焦虑。我们当然要理性地说，这座大坝经过了严格的设计与监测，把它和末日预言直接画上等号是极不负责任的。但帕克想指向的或许并不是这座具体的建筑，而是那种当一个庞大系统的某个关键节点突然失灵时，整个社会的信心可能瞬间崩塌的那种脆弱性。一场重大的事故有时候摧毁的不只是钢筋与水泥，更是人们心中那份对一切都尽在掌握的信任。在地缘政治的这盘大棋上，帕克还下了另外几手，同样值得我们凑近了细看。他预言俄罗斯与中国之间会因为武器的供应以及对印度的态度问题出现裂痕与分歧。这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判断，因为在许多人的想象里，这两个大国是牢不可破、唇齿相依的盟友。可帕克偏偏就在这片看似坚固的铁幕上看到了一道细细的裂缝。他同时提到南海的紧张、印度方向的摩擦，还有中东挥之不去的火药味会在这一年交织着一同上升。把这些零散的线索串联起来，帕克真正想描绘的其实是一幅去中心化的世界图景。那个曾经由单一超级强权所主导的旧秩序正在松动、碎裂，并且剧烈的重组。而在这场大重组里，每一个大国都在为自己未来的位置焦虑地卡位，甚至不惜彼此算计。中国恰恰就站在这场世纪大洗牌最剧烈的漩涡边缘，
内有经济的暗流汹涌，外有盟友的离心离德。这就是帕克为2026年的东方写下的那份双重的古疑心，沉重的压力。值得我们再多想一层的是帕克关于俄罗斯与中国会出现裂痕的这个判断。表面上看，这两个大国因为共同的处境走得越来越近，仿佛是天然的伙伴，但帕克却偏偏看到了在武器供应以及对印度的态度这两件事情上藏着彼此的心结。这其实触及了大国关系一个最本质的真相，那就是国与国之间从来没有永远的朋友，只有永远的利益。当一方在战场上急需支援，而另一方却在盘算着自己更长远的布局时，裂痕就会在最需要团结的时刻悄然浮现。印度作为一个崛起中的巨大力量，恰恰是这两个国家都想争取又都心存忌惮的对象。帕克把手指精准地按在了这个微妙的三角关系之上。如果他的预言成真，那个看似稳固的东方阵营就会从内部开始松动，而这对于整个世界棋局的走向都将产生极其深远的影响。一场没有硝烟的分道扬镳，有时候比一场正面的冲突更能改变历史的方向。好，我们把场景从烽烟四起的东方转向那片同样烧得火热的中东大地。帕克为2026年的伊朗写下了一段极其戏剧化的剧本，而这段剧本的其中一幕正静静地躺在我们今天的标题里：美军再轰伊朗。我们先把这条时间线仔仔细细地理清楚。早在去年，也就是2025年的夏天，美国就已经对伊朗的3处核设施发动了实实在在的打击，这是全世界都亲眼见证过的历史事实。而帕克在2026年一开年就放出了狠话，他说这件事还远远没有结束，他预言会有新的一波非常精准的打击。时间，他指向了2026年的3月。他的说法是，这一次的目标将不只是伊朗的领导层，还会包括那些残存下来的核设施，因为在他看来，这些设施绝不可能被完好无损地留在那里。他用了一个很生动的形容，会迅速的升级，然后戛然而止，一记沉重的重击之后，迅速的抽身离场，把最后的结局留给伊朗的人民自己去书写。他还特别强调，他感觉不到大规模地面部队的介入，更多的是空中的打击，是快速的、精准的行动，而战火很可能会外溢到周边的地区，比如也门。也许有人会觉得中东的战火离我们的生活很遥远，那不过是别人的恩怨，可事实却恰恰相反。中东是全世界最重要的能源动脉，这里的每一次动荡都会像一块投入水中的巨石，激起一圈圈荡向全球的涟漪。一旦战火升级，最直接的反应就是国际油价的剧烈波动，而油价一涨，你会发现开车加的油贵了，货物运输的成本高了，连带着超市货架上的许多商品也悄悄地跟着涨了价。这就是所谓的输入型通膨，它会实实在在地掏空我们每一个普通家庭的荷包。所以当帕克预言美军会再一次打击伊朗时，他所描绘的其实不只是一场遥远的军事行动，更是一连串可能传导到我们日常生活里的经济的震荡。理解了这一层，你就会明白为什么帕克总是把地缘的冲突和全球的经济放在一起来谈。因为在这个紧密相连的世界里，从来就没有真正的事不关己，而帕克真正的野心其实藏在这场打击之后那个更加宏大的预言里。他说，这一连串的震荡会在伊朗的内部掀起一场剧烈的动荡，而这场动荡最终可能会导向一个他反复提及的画面：巴勒维王朝的象征性回归。他甚至给出了一个时间表，伊朗的神权统治可能会在2027年之前走向崩解。他所描绘的那个新伊朗，是一个他口中带着自由，并且让女性重新拥有应有权利的国度。这是一段听起来充满了希望与光亮的预言，可是帕克自己却亲手在这份希望之上泼了一盆冷静的水。他非常坦白地说，革命并不总是走向人们所期待的那个美好结局，有的时候取而代之的反而是一个更加糟糕的政权。他说，我不是断言这里一定会这样，但这是一个真实存在、不容忽视的风险。这句话
恰恰是我个人特别欣赏帕克的地方。他会给你一个足以震撼人心的画面，但他从不会把话说死，他总是替你留着一道门，提醒你未来还没有被写死。而人心的走向永远比任何精巧的剧本都更难以捉摸。要理解帕克为什么会做出伊朗变天的判断，我们还得把目光投向这个国家内部那股早已在暗中涌动的力量。这些年来，伊朗的街头其实从来没有真正平静过，高昂到让普通家庭喘不过气的生活成本，一轮接一轮的物价飞涨，让越来越多的人走上了街头。更值得注意的是，这股不满的情绪已经不再只是学生和年轻人的专利，就连那个传统上最保守、最支持体制的商人阶层也开始出现了裂痕与怨言。而在这一切之下，还有一股绵延不绝关于女性权利的抗争始终没有熄灭。帕克口中那个象征性回归的巴勒维王朝，对于一部分伊朗人来说，代表的是一段在他们的想象里更加世俗、更加开放的旧时光。当现实的痛苦遇上对过往的怀念，一种变革的渴望就会在人心的深处悄悄地累积。帕克所捕捉到的，或许正是这股积蓄已久、随时可能喷发的社会底层的压力。我们同样要在这里替你稳稳地补上冷静的另一面。帕克关于伊朗的预言之所以显得特别有分量，是因为他过去在这个方向上确实命中过一些关键的节点，这让他的追随者们对他深信不疑。但我们必须保持清醒地认识到，中东是全世界最复杂、最盘根错节，也最难以预测的一盘棋局。神权体制究竟有多么脆弱，内部的反对力量究竟有多么分散，区域的其他大国又会以怎样的方式介入其中？任何一个变数的微小挪动，都可能让整盘棋局走向一个截然不同的结局。所以，当我们听到伊朗变天、王朝回归这样震撼的预言时，最好的态度既不是照单全收、全盘买账，也不是嗤之以鼻、一笑置之，而是把它当成观察这片古老土地的一个可能剧本，然后睁大我们的眼睛，去看看现实究竟会不会，以及会用什么样的方式去一步步接近它，或者一步步远离它。帕克还特别提醒，这场围绕着伊朗的风暴绝不会被乖乖地锁在他自己的国境之内。他明确地说，战火可能会外溢到也门这样的地方。这其实点出了中东这盘棋最令人头疼的地方，那就是牵一发而动全身。伊朗长期以来在整个区域都扮演着一个关键的角色，他所支持的各方力量散布在许多不同的国家，所以一旦它的核心开始动摇，那些原本依附其上的势力就会像失去了主心骨一样，或是陷入混乱，或是铤而走险。这也就是为什么帕克会判断一场针对伊朗的打击很可能会像推倒了第一张骨牌一样，引发一连串连锁的区域震荡。整个中东的局势会不会因此进入一个更加动荡、更加难以预测的新阶段？这是所有观察家都提心吊胆的地方。而这一切的余波，最终还是会透过能源的价格，透过全球的市场，一圈一圈地荡回到我们每一个人的生活里。现在，我们把最后一块，也是牵动着全球每一根神经的拼图，郑重地摆上桌来。俄乌的终局时刻正在闪现。帕克对这场已经打进了第5个年头的漫长战争，给出了一个相当明确的方向。他说，这场战争正在走向结束。他所描绘的收尾画面是这样的：基辅，也就是乌克兰，会拿回他大部分失去的领土，而俄罗斯则会保留一条通往克里米亚的狭窄的陆上走廊。他还提到了一个很细腻的细节，会有乌克兰方面对俄罗斯本土工厂发动的秘密攻击。而让这一切最终走向收尾的关键，在他的口中是一场出人意料的交易，一场在川普与普丁这2个强人之间达成的协议。这场协议会为这场漫长而血腥的战争画下一个句点。但帕克紧接着又说了一句意味深长、值得我们反复咀嚼的话：战争结束了，可是紧张并不会就此消失，它只是换了一个地方，尤其会转移到远东。你听出弦外之音了吗？在帕克的世界观里，这几条看似不相干的线索，中国的内部分裂、俄罗斯的抽身退场，还有远东紧张的骤然升温，
其实是同一张大网上彼此牵动的不同的结。帕克提到的那个乌克兰秘密攻击俄罗斯工厂的细节，其实一点也不玄乎，它精准地呼应了这场战争一个最鲜明的特征，那就是无人机的天下。在过去的几年里，我们亲眼见证了一架架成本低廉的小小无人机是如何飞越漫长的边境，一次次地击中对方深处的炼油厂、军工厂，甚至是能源设施。这是一种全新的战争形态，它让所谓的后方不再是安全的后方。而帕克那句更值得我们警惕的话，是他说紧张会转移到远东。对于我们生活在这片土地上的人来说，这几个字听起来格外的刺耳。它意味着当一片战火渐渐熄灭的时候，另一片天空下的张力却可能正在悄悄地升温。西方的注意力，全球的军事资源，会不会随着一场战争的结束而重新调整他们的方向？这是每一个关心自身安危的人都无法回避的问题。帕克把俄乌与远东放在同一句话里说，这绝不是随口一提，而是一种沉甸甸的深意。那么现实这一头又是怎样一番光景呢？现实正走在一个极其微妙的十字路口之上。截至2026年的年中，这场战争其实还没有真正的停下脚步，它依然在第5个年头里残酷地消耗着2个国家的血肉与国力。前线的拉锯还在日复一日的继续，关于某一座城市究竟落入了谁的手中的口水战，几乎天天都在上演。但与此同时，一股结束的气息也确确实实地变得越来越浓。美方的斡旋一轮接着一轮，川普与普丁与泽连斯基之间频繁的通话，一次次地登上全球的头条。一场长达近1个半小时的电话，让外界那颗悬着的心重新燃起了一丝希望。泽连斯基那句真的有机会结束这场战争，被全世界的媒体反复地引用着。你看，这一切不正是终局时刻闪现着短短几个字，最贴切、最生动的写照吗？结束的那道曙光，确确实实的在地平线上闪了那么一下。可是它究竟会是一个真正的黎明，还是又一次转瞬即逝的美丽幻觉？此刻恐怕谁也不敢轻易地打下这个包票。毕竟在过去这几年里，我们已经见过了太多次短暂的停火，它们就像节日里绽放的烟火，璀璨地亮上一下，然后又被那隆隆的炮声无情地盖了过去。帕克看到了结束，但这个结束会不会又一次的迟到，甚至干脆爽约？这就是悬在我们所有人头顶上的那个巨大的问号。而说到紧张转移到远东，我们这些生活在这片土地上的人心里难免会咯噔一下。帕克在谈到川普可能谋求第3个任期时，就曾经把台湾列为那场可能引爆一切的重大国际危机的其中一个选项。当然，他自己也补充说，这也可能是别的地方，是伊朗，是委内瑞拉，是格陵兰，未来充满了各种各样的可能。我们在这里无意去渲染任何的恐慌，也无意在复杂的政治立场上选边站，我们只是想平实地指出一个事实，那就是在帕克的整个预言体系里，这片海峡的张力确实被他视为牵动全球的关键变数之一。这是一个沉重却又无法回避的话题。无论你我持有怎样的看法，有一点恐怕是共通的，那就是谁都不希望看到任何形式的冲突与伤害。也正因为如此，保持一份清醒的认知，去理解我们所处的这个世界正在发生的深层变化，对于我们每一个人来说就显得格外的重要。看清了脚下的路，我们才能走得更稳。当我们把这4大板块，中国的分裂、大陆的经济、美军轰炸伊朗，还有俄乌的终局，一起整整齐齐地摊在桌面上时，一个更加宏大的图景才真正地浮现了出来。帕克想要告诉我们的，也许从一开始就不是4则各自独立、互不相干的预言，而是一场环环相扣、牵一发而动全身的连锁反应。你顺着这个思路看，伊朗的神权若真的走向崩解，一根支撑着整个中东旧格局的支柱就会被硬生生地抽掉，那些长期依附在他身上的力量会开始松动，而失去了伊朗这个重要的能源与军备伙伴，俄罗斯在遥远战场上的底气也会被悄悄地削弱一分。俄罗斯一旦被迫抽身退场，又与中国生出了嫌隙与裂痕，
那个曾经在许多人眼中看似铁板一块的东方阵营，就会出现肉眼可见的缝隙，而这道缝隙又会把巨大的压力一波接着一波的传导回那个内部本就暗流汹涌的庞大国度。这就是帕克眼中的2026年，一张真正牵一发而动全身的多米诺骨牌。每一张牌的倒下都在为下一张牌的倾覆积蓄着力量。如果我们把帕克这一整年的预言从最高处俯瞰下来，你会隐约看到一条贯穿始终的主线，那就是对资源的争夺。无论是他口中格陵兰底下那些珍贵的稀土金属与石油，还是中东地底喷涌而出的能源，亦或是围绕着晶片与人工智慧的科技角力，说到底都是各个大国为了在下一个时代抢占先机而展开的殊死竞争。旧的秩序正在瓦解，新的规则却尚未确立。在这样一个青黄不接的空窗期里，谁能掌握关键的资源，谁就能在未来的牌桌上握有更多的筹码。帕克所描绘的种种冲突与动荡，表面上看是政治的，是军事的，但拨开这层外衣，它的内核往往是赤裸裸的利益与资源。这也是为什么他会判断连格陵兰这样一片冰天雪地都会成为大国眼中的香饽饽。看懂了资源这条暗线，你就拿到了一把能够读懂这个混乱时代的钥匙。而在这张巨大骨牌的正中央，还始终站着一个帕克反复提及的关键人物——川普。帕克预言，在一场席卷全球的巨大冲突之中，川普可能会谋求他那充满争议的第3个任期。他自己也非常清楚，这个念头直接就撞上了那部白纸黑字的宪法，甚至连川普本人都曾经表示这不太可能实现。但帕克的态度却是，谁知道呢？这个世界已经变得太不一样了。他把这种可能性和某一场重大的国际危机牢牢地绑在了一起，或许是台湾，或许是某个此刻我们还完全想不到的火药桶。你看，在帕克的整个叙事框架里，所有的线索到最后似乎都朝着同一个方向缓缓地汇聚，那就是一个旧秩序彻底松动，强人政治重新抬头，整个世界被重新洗牌的剧烈而又混沌的年代。在这样的年代里，规则被打破，惯例被颠覆，而那些原本被认为绝不可能发生的事情，却一件接着一件变成了我们眼前的现实。说到这里，也许有朋友会问，这个帕克究竟凭什么能让这么多人愿意停下来听他说话呢？他之所以能够累积起如此庞大的追随者，靠的是他这些年来确实命中过几次让人印象深刻的大事。他曾经预言过那场席卷全球的疫情，预言过那位在位长久的女王的离世，也曾经对一些政治的走向做出过事后看来相当准确的判断。正是这几次的命中，为他赢得了新诺查丹马斯这个响亮的名号。但是，作为一个追求诚实的频道，我们也必须替你把另一半的真相说出来。任何一个做预言的人，我们记住的往往是他说中的那几次，而那些落空的、模糊的，或是根本没有应验的断言，却很容易被人们选择性的遗忘。这是一种很常见的心理，我们总是倾向于记住那些印证了我们期待的东西，而忽略那些没有发生的。所以，欣赏帕克的洞察力是一回事，但把他的每一句话都当成板上钉钉的真理，那就是另一回事了。清醒永远是我们手里最好的一件武器。当然，帕克为2026年所准备的远远不止这4道主菜，还有满满一桌让人眼花缭乱的配菜。我们就快速地扫上一遍，你会更加明白他心中那副乱世的全貌究竟有多么波澜壮阔。他早在2015年的一本书里就写下的一个古老预言，一片巨大的毒气云将笼罩一个国家，如今被他锁定在了日本的北部，时间就指向2026年的8月。对于正在收看这支影片的我们来说，这个8月正悬在不远的前方，让人不由得心头一紧。他还预言了英国国王查尔斯的离世，说这将会为整个国家带来一场巨大的震撼。他看到英国会经历一场金融的崩塌，进而引爆一场政治的大洗牌。现任的政府会在无休止的内斗中垮台，而改革派的力量将会趁势崛起。他谈到了格陵兰，说那根本不是一场关于坦克与军队的戏，而是一场关于合约与金钱的戏。真正的核心
是那里的石油储备，是珍贵的稀土金属，是一笔规模巨大的经济交易。他甚至提到了叙利亚令人惊讶的重生，一个他称之为腓尼基计划的宏大蓝图，要把那片饱经战火摧残的海岸重新变成繁荣兴旺的度假胜地。而在整个欧洲与北美，他所看到的是此起彼落的骚乱，是农民与学生走上街头的抗争，是不同阵营之间激烈的，他形容为文化内战的深刻的撕裂。在这一整桌的配菜里，那个关于日本上空毒气云的预言格外的让人放不下心，因为它的时间点就落在2026年的8月，近的几乎就在我们的眼前。帕克说，这个预言他早在2015年就已经写下，后来才逐渐把地点指向了日本的北部。他猜测这片毒气可能与一场火山的活动有关，也可能藏着某种他自己也说不清的隐情。但最让人动容的是他分享这个预言时的那份用心。他反复地强调，他之所以要把这样一个沉重的画面公之于众，并不是为了吓唬任何人，恰恰相反，他是希望透过提前的示警，让人们送出善念与祈祷，去减轻甚至去改变它可能带来的伤害。在他所依赖的那套古老智慧里，未来从来就不是一块刻死的石板，而是一片可以被人心的力量去塑造的粘土。这份信念或许才是帕克所有这些灰暗预言的背后真正想要传递的那一缕微光。把这一整桌丰盛而又沉重的菜肴看完，你大概已经能够深切地感受到，帕克为2026年所勾勒出来的是一幅相当灰暗、相当压抑的巨大壁画。华盛顿的紧急状态，日本上空那看不见的毒气，伊朗的空袭，北约的松动与瓦解，还有在整个背景里始终嗡嗡作响的网络攻击。可是就是这样一个被全世界叫做末日先知的人，却始终坚持着要在这一切的最后替我们留下一盏不灭的灯。他反复地强调，眼前的这一切是那个艰难时代最后的阶段，而在他之后，一个更好的时代正在悄然地向我们走来。他说，眼前所有的崩塌与阵痛都是旧循环走向终点的必经之路，而终点的另一头等待着我们的是新生。这句话究竟是他发自内心的真诚希望，还是说给忠实信徒们听的一颗必要的糖？就像帕克世界里的许多事情一样，到最后恐怕是一件关乎你如何去相信的事。信与不信本就是每个人心里最私密的一杆秤。那么我们到底该用一种什么样的态度来对待这样一份沉甸甸的预言清单呢？我想在这支影片的最后，这才是最值得我们一起停下脚步好好想一想的问题。帕克自己其实说得非常清楚，这些都是他个人直觉的感知，本质上是推测性的，是一种可能，而绝不是一种注定。他所依赖的那套古老的纳迪教会，在他的核心里也藏着一句最重要的话：未来是可以被改变的。他一次又一次地分享这些沉重的画面，并不是要你就此陷入无尽的恐惧，恰恰相反，他说他是真心希望人们能够送出正面的念头、祈祷与想象，去减轻那些可能发生的冲击。这是一种很东方也很温柔的世界观。他相信人心的集体选择是能够一点一点地撬动命运的走向的。过去这些年，帕克确实命中过一些让人瞠目结舌的节点，但他同样也落空过不少曾经信誓旦旦的断言。所以最诚实也最智慧的态度是，我们既不必把他当成一个永远不会出错的神明，也不必把他贬低成一个纯粹的骗子。我们完全可以把他的预言当成一面镜子，一个善意的提醒，一个让我们得以去思考那些深层趋势的入口。其实如果我们愿意再往深处想上一层，你会发现一个很有意思的现象。为什么在我们这个科技如此昌明的时代，人们反而比过去更加渴望听到这样的预言呢？答案或许就藏在这个时代本身的巨大不确定里。当我们每天打开手机，看到的都是战争，是通膨，是天灾，是一个又一个超出常理的变动时，内心深处那份对于失控的恐惧就会不由自主的想要抓住点什么。而预言
恰恰提供了这样一种奇特的慰藉。它仿佛在告诉我们，别慌，这一切的混乱其实都在一个更大的剧本之中，都有它的来龙去脉，都有它终将抵达的彼岸。这是一种人性的本能，古今中外概莫能外。所以我们今天聊帕克，聊他的预言，与其说是在探讨未来究竟会怎样，不如说是在借由这面镜子去照见我们自己内心的那份焦虑，然后学着如何与这份焦虑和平共处，如何在一个充满变数的世界里依然能够脚踏实地地过好眼前的每一天。回到我们今天的起点，4个城市宣布独立，大陆经济未卜的走向，美军再一次的轰炸，还有俄乌战争那一闪而过的终局时刻。这些画面，有的正在我们眼前真实的发生，有的已经近在咫尺，触手可及，有的则还远远地藏在迷雾的另一头，等待着时间去揭晓。我们无法替你决定究竟该相信其中的多少，但我们可以无比肯定的是，我们正身处于一个真正剧烈变动着的年代，一个现实不断的追赶，甚至一次次超越了想象的年代。在这样一个天翻地覆的时代里，保持一颗清醒的头脑，保持一份独立的思考，保持一颗既不盲目轻信，也不冷漠麻木的心，或许才是我们每一个平凡的普通人最好的也是最可靠的护身符。愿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够在这场大时代的滚滚浪潮里，稳稳地站住自己的脚步，守住自己心中那一份难得的安宁。那么听完了这一切，你又是怎么看的呢？把你心里最真实的那个答案留在下面的评论区，我们一起继续看下去，继续见证这个时代。你有没有过这样一种感觉，就是当一件事只有一个人说的时候，你可以当作笑话听听，转头就忘了。可是当第2个人说，第3个人也说，第4个人从地球的另一端用你完全听不懂的语言，翻着一本几百年前的老书，竟然也说出几乎一模一样的话的时候，你后背那股凉意是压也压不住的。今天我们就要把这几股凉意一条一条摊在你面前。我先把话说在前头，这支影片不是要你恐慌，恰恰相反，看到最后你会明白，真正可怕的从来不是预言本身，而是我们面对它的态度。但在那之前，我们得先有足够的勇气，把这些被反复验证的警告认认真真的看一遍。在正式开始之前，我想先说明一件事，预言这个东西自古以来就充满争议，有人深信不疑，有人嗤之以鼻，这都很正常。我做这支影片并不是要你全盘接受任何一个预言家的说法，更不是要你陷入恐慌，整天提心吊胆。我想做的只是把这些散落在世界各地来自不同源头的声音第一次完整地并排地摆在你面前，让你自己去看，去判断。因为我相信，当你看完这些彼此独立却又惊人一致的警告之后，你心里自然会有一杆秤。好，那我们就从离我们最近也最容易被忽略的我们中国人自己的智慧讲起。中国人记时间用的是天干地支，这套系统从商朝的甲骨文一路用到今天，是全人类历史上最悠久从没中断过的记日方式。你别小看这60个字的循环，它其实是老祖宗把天文、历法和历史搅在一起，攒了几千年的一个时空模型。而在这个模型里，有一个年份的组合被历代的命理师、道士还有民间的高人反复的圈出来，画上红线，标注成4个字：赤马红羊。什么叫赤马红羊？简单说，2026年是丙午年，天干的丙属火，地支的午是马，火又主红，所以这一年就是不折不扣的赤马，一匹火红的马。紧接着2027年是丁未年，未是羊，合在一起就是传说中60年才轮一次的赤马红羊节。这4个字背后藏着一个让人不寒而栗的规律。早在北宋，有位道士叫张继先，他就观察到一件怪事，每逢午年或者丁未年，天底下总爱出大乱子，不是天灾就是人祸。到了南宋，有个叫柴望的人，干脆把这件事认认真真地考据了一遍，写成一本书，叫做《丙丁归鉴》。他翻遍了从秦朝开始1200多年的史料，结果吓了一跳，
光是在这2种年份里，中国就一共爆发了21次改朝换代等级的大灾变。你听听这些灾变都是什么？西周亡国是在这种年份，北宋灭亡，靖康之耻，徽钦2帝被掳北上，也是在这种年份。汉高祖刘邦驾崩，吕后开始专权乱政，还是这种年份。甚至连武则天进宫，那场改变整个唐朝命运的风暴的起点，也落在赤马红羊年上。这已经够悬了，可更让人坐不住的是离我们最近的这几次。上个世纪有2个赤马红羊年，第一个是1907年的红羊年，那一年发生了黄冈起义，徐锡麟、秋瑾这些名字背后，正是推翻一个旧王朝的第一声枪响。中华民国的雏形从那一年开始悄悄成型，而再下一个赤马之年，就是整整60年后，1966年。1966年发生了什么？相信不用我多说。那一年，文化大革命正式拉开序幕，一场长达10年的浩劫席卷整个中国，无数的家庭支离破碎，无数的生命永远停在了那个夏天。你可能会问，这背后到底有没有道理，还是纯粹的牵强附会？其实老祖宗的逻辑并不复杂，丙午、丁未这几个年份在五行里都属于极旺的火，火代表的是躁动，是冲突，是压不住的情绪。当天时走到火气最盛的关口，人心也最容易浮动，社会里那些平日里被勉强压着的矛盾，就格外容易被一点火星引爆。你去翻历史就会发现，很多大动乱并不是凭空冒出来的，而是各种矛盾累积到了一个临界点，刚好又撞上了这样一个躁动的年份，于是轰然引爆。这不是宿命，这更像是一种对人性周期的精准观察。老祖宗看了几千年的世道人心，把这份观察浓缩成了赤马红羊这4个字，留给了后人。现在请你把日历翻到今天，又是整整一个甲子，60年的轮回。下一个赤马之年，分秒不差地就是我们正在经历的2026年。所以你现在能理解为什么这4个字在华人世界里突然又被翻了出来，被反复的讨论。历史不会简单的重复，但它常常压着同样的韵脚。老祖宗用60个字织了一张网，网了几千年的兴衰治乱，而这张网的一个结，恰好就打在了我们头上。而且你别以为指向2026年的只有赤马红羊这一条线，我们老祖宗留下的预言多得是，可奇就奇在，他们竟然像商量好了一样，全都把目光对准了这同一年。唐朝有一首黄檗禅师诗，这位高僧推算当朝的国运，留下了一句刚到金蛇运以中，金蛇指的就是2025年那个蛇年。蛇年一过，按他的说法，下一年也就是2026年，便是改朝换代的一年。再看刘伯温，他除了大名鼎鼎的烧饼歌，还留下一份推背图，里面有一句说得更直白，难过寅卯辰4年，若要闯过这几年，就是活神仙。寅卯辰巳对应的是虎兔龙蛇，也就是从2022一直熬到2025这几年，意思是这几年是最难熬的关口，谁能咬牙挺过去，谁就是活神仙。而挺过去之后呢，正好就是2026年。说到我们老祖宗的预言，有一部书是怎么都绕不开的，那就是唐朝的推背图。这部奇书相传是由2位精通天文易理的高人袁天罡和李淳风一同推演出来的，整整60项，从唐朝一路预言到遥远的未来，被许多人奉为中华第一预言奇书。书里的每一项都配着一幅看不太懂的图，一段隐晦的谶语和一首藏着玄机的宋诗。神奇的是，后人回过头去一一对照，发现里头武则天称帝、安史之乱、宋朝的建立、元朝的兴起、明清的更迭，竟然一个接着一个都被他不偏不倚地点到了。正因为前面那几十项被历史验证得如此精准，人们才会对他后面那几项，那些隐隐指向我们这个时代的图谶格外地在意。而不少研究者解读之后认为，推背图所描绘的正是在一场巨大的动荡与洗牌之后，世界终将迎来一个天下归一、太平大同的全新格局。你看，又是一场大乱，又是乱后的新生，这个调子是不是和前面那几份预言悄悄地合上了拍？你发现了吗
4份完全不同的古老预言，黄檗禅师诗、刘伯温推背图、还有赤马红羊节，从4个不同的角度，竟然不约而同地把2026年标记成了一个天翻地覆的转折点。一个说改朝换代，一个说闯过节关，一个说乱后归一的大同，一个说60年一遇的大劫。这还只是我们中国自己的部分。问题是，这真的只是巧合吗？如果只有我们中国人这么说，那也许还能用文化心理去解释。可偏偏地球另一边那些对天干地支一窍不通的人给出的答案竟然惊人的一致。接下来就让我们一个一个的把这些声音请出来。我们先来看帕克。常看我们节目的朋友对这个名字应该再熟悉不过了。去年的12月30号，他就发了一支影片，把2026年的整个走势摊开来讲。他用了一个很重的词，他说这会是一个清算之年，许多被掩盖多年的谎言会被一个一个揭穿，会冒出大量的诉讼案，很多藏在水面下的真相会被硬生生的翻上来。而这一切的转折点，他说得很明确，就在2月。你想想，中国的农历新年也正好落在2月，过完这个年，按中国人自己的说法，就正式踏进了那个灾难之年，赤马年。你看，一个英国人，一个中国的古老历法，竟然在2月这个时间点上完美的重合了。那帕克具体看到了什么？这部分你得坐稳了再听。他说，在台湾海峡之间，很可能会出现一次飞机或者潜水艇的相撞事件，而就是这么一个看似偶然的擦枪走火，会点燃一场谁也没料到的冲突，连日本都会被卷进这场漩涡里。而在这场风暴中受伤最重的，他说是中国，经济会崩溃，那位最高领导人会因此下台。在这之后，中国会分裂成许多个小一些的国家，最终走向一种类似欧盟那样的松散联合体。民主制度会在这片土地上重新占据主导，边境会打开，人们可以自由地往来贸易。他甚至给这整个过程起了一个极其生动也极其冰冷的名字，他把它叫做冰川式瓦解。冰川式瓦解这4个字你细品，它不是火山爆发那种一瞬间的天崩地裂，而是像一整座看起来坚不可摧、亘古不变的冰川，在你几乎察觉不到的缓慢之中，一寸一寸地融化、断裂，最后轰然崩塌。那种感觉是表面上一切如常，歌舞升平，可地基早已在暗处被掏空。帕克对这场变局的描述，后来还说得更直接。他预言，这场瓦解很可能不是来自外部的进攻，而是由内部发动的一场带有军事性质的剧烈对抗，最终导致那个体制的彻底终结。一个从内部裂开的庞然大物，这个画面光是想象就足够惊心动魄。你也许会觉得，一个国家分裂，领导人下台，这些都是天大的事，离我们普通人很远。可帕克想说的，恰恰是这些大事背后是千千万万普通家庭的命运。一场经济的崩溃意味着多少人的存款一夜蒸发，多少年轻人找不到工作，多少老人的养老钱化为乌有。一场由内部引发的剧烈动荡意味着多少家庭要在不安和恐惧中度过。所以帕克反复强调，他讲这些绝不是幸灾乐祸，而是希望身处其中的人能早一点看清形势，早一点为自己和家人做好打算。预言的价值从来不在于满足我们的好奇心，而在于它能不能让我们在风暴来临之前多一分准备，多一分清醒。而最让人毛骨悚然的是，帕克这个人，他的预言准确率高得有点不正常。他成功预言过新冠疫情的爆发，预言过英国脱欧，预言过特朗普2次当选，甚至连伊丽莎白女王的离世，他都提前点到了。就在今年4月，他更是再一次震惊了所有人，因为早在年初的直播里，他就具体的描述过，一名美国的飞行员会在冲突区坠机并被俘虏，随后会有一场惊心动魄的营救行动，而且他特别强调，这会是一场外科手术式的精准行动，不是全面开战。结果呢，4月初，一架载着美军的战斗机真的在伊朗领空被击落，飞行员弹射逃生后被迅速营救，整个过程和帕克说的几乎分毫不差。那位飞行员后来被证实
是藏身在伊朗一片险峻的山区里，靠着先进的欺敌技术和特种部队，才在极短的时间内被救了出来。当一个人能把细节说到这个份上，你还能把他的话完全当成耳边风吗？不过帕克的预言里还藏着一个更诡异也更具体的画面。早在2015年，他就在自己的一本书里写过，未来会出现一团巨大的气体云，威胁整个国家，引发全球性的恐慌。他说这个画面和印度一种叫做纳迪叶的古老占卜高度吻合。那些有着几百年历史的叶片预言里，反复出现一个神秘的地名。由于年代太久远，当时根本没有现代的国名，他推断这团致命的气体云会从某片海域底下的海底火山喷发出来，顺着风从东北方向飘散，影响的范围极广，甚至可能波及到俄罗斯。一团从海底升起，无声无息却能放倒一整个国家的毒云，这个意象是不是隐隐让你想起了什么？而且巧的是，帕克并不是一个人在说。去年12月初，他还特地连线了一位住在加州的纳迪叶解读师，2个人对未来几年的判断几乎是不谋而合。在这些古老的叶片里，似乎早就为这个时代写好了一段沉重的剧本。说完帕克，我们再把目光转向阿南德。如果说帕克靠的是通灵和遥视，那阿南德走的是另一条路。他靠的是严谨的星象推演。去年的平安夜，他在莫斯科发布了一支影片，一开口就把基调定得很高。他说2026年将会是人类400年才会遇到一次的重大历史转捩点。注意，是400年一遇。他说，自从2020年那场疫情之后，整个世界其实就已经悄悄踏进了一个全新的时代，各种冲突，各种变局，像潮水一样一波接着一波，平民的伤亡数字也在不知不觉中飙升。而2026年就是这个新时代里变化最密集、最剧烈的一年。400年一遇，这个说法你别轻易放过。阿南德的意思是，从占星的角度看，当下这个时间点，天上的某些行星正在回到他们400年前所在的位置，形成一种极其罕见的格局。400年前是什么概念？那是明朝即将走向终结，全球进入小冰河期，东西方都经历剧烈动荡的时代。如果历史真的存在某种以400年为周期的大节律，那我们现在恰好就站在又一个节律切换的门槛上。这不是某一个国家的小波动，而是整个人类文明可能要集体翻过一页的大转折。阿南德说，正因为如此，2026年的分量才足以和2020、2022这几个彻底改变了世界走向的年份相提并论。那他这400年一遇的转折焦点在哪里？他点了4个国家的名字，而排在最前面，被他形容伪将面临重大问题的正是中国。除了中国，还有菲律宾、北韩以及日本。针对中国，他讲得格外具体。他说要特别留意中国的西北和东北这2个地区。他提到，新疆那一带已经有10多年没有出现过大规模的紧张局势了。可是从他看到的星象结构来看，2026年中国的西北或者东北存在着发生重大安全事件的可能。他还提醒，朝鲜半岛是另一个高危区域，尤其是北韩。他说，一旦北韩出现重大变故，那股冲击波绝不会只停留在区域层面，而是会牵动整个自由世界的神经。你把阿南德点名的这几个地方连起来看，会发现它们其实连成了一条完整的火药引线。中国的西北、东北、朝鲜半岛、菲律宾，再加上日本，这几乎就是整个东亚与西太平洋最敏感的那一圈。任何一个点出了问题，都可能像骨牌一样，一张接一张的倒下去，最终波及到我们每一个生活在这片区域的人。而我们台湾恰恰就坐落在这条引线的正中央。所以当阿南德说中国将面临重大问题的时候，他谈的其实不只是中国，他谈的是整个东亚的命运，是我们所有人共同的未来。这也是为什么这些遥远的预言跟我们每一个人其实都息息相关。更关键的是，阿南德还给出了3个需要高度警惕的月份：4月、7月，还有11月。你回头看看，4月是不是正好就是那架战斗机被击落，中东局势骤然升级的那个月？这第一个时间点
已经悄无声息地兑现了。那么接下来的7月和11月又会发生什么？阿南德说，他在研究2026年星象的时候，发现了一些极为特殊、极为罕见的天体组合。这些组合不仅指向重大的转折，更在某种程度上让他这个见惯了风浪的占星师都感到了一丝不安。无独有偶，还有另一位印度的占星师专门排了中国的国运星盘。他发现从2025年开始，木星就走进了一个象征战争、内部动荡和敌对势力的宫位，而且还来回逆行，形成一种反复拉锯的态势，暗示着外交摇摆、军事冒险和经济压力会在这几年里同时加剧。一个英国的灵媒看到2月，一个印度的占星师圈出4月、7月、11月，另一位占星师排出中国国运的凶险星盘，而我们中国的老祖宗把整个2026年都标成了赤马红羊。这么多条完全独立的线索竟然交织在了同一张时间表上。可故事到这里还远远没完，我们得请出那位真正的重量级人物了。16世纪的法国预言家诺查丹马斯，这个名字几乎就是预言2个字的代名词。他成功预言过法国大革命，预言过希特勒的崛起。几百年来，他那些晦涩难懂的4行诗被一代又一代的研究者反复解读，而其中关于2026年的几句诗最近又被重新翻了出来，读完让人浑身发冷。他写道，当火星主宰星辰之路，人血将洒满圣殿。而紧接着的下一句更是直接点出了方向，3团火焰从东方升起，而西方则在寂静中失去光明。你听，3团火焰从东方升起，东方又是东方。从帕克的台海，到阿南德的中国西北东北，到88万家的东方大战，再到诺查丹马斯这句500年前写下的东方3火，所有的箭头都死死地定在了同一个方位上。有研究者认为，这3团火焰象征的是全球权力重心的转移，这种转移未必完全以战争的形式呈现，也可能发生在科技、经济和制度的激烈竞争之中。而西方在寂静中失去光明，说的则是旧秩序的黯然退场。一个500年前的法国人用诗一样的语言描绘出的，竟然和那些古老的东方预言指向了同一幅图景。有人可能会质疑，诺查丹马斯那些4行诗写得那么模糊，怎么解读都行，这能算数吗？这个质疑很有道理，但你别忘了，正是这位写得模糊的法国人，几百年来被认为提前看到了法国大革命的血腥，看到了拿破仑的兴起，看到了希特勒这个名字背后的滔天恶行。1次2次也许是附会，可当他的诗在一个又一个重大的历史关头被验证之后，他关于2026年那句东方3火的警告就由不得你不多看2眼。更何况这一次他并不孤单，他的身后站着帕克，站着阿南德，站着88万家，还站着我们中国几千年的老祖宗。当这么多原本毫不相干的声音汇成同一句话的时候，再固执的怀疑者恐怕也得停下来认真的想一想了。我们再来看看那位被称为巴尔干半岛的诺查丹马斯的盲眼女预言家88万家。她虽然已经离世多年，但她留下的那些预言每到年底都会被全世界翻出来重新解读。先别急着质疑她，我们看看她的成绩单。据她的追随者整理，她曾经预言过911恐怖袭击，说美国的兄弟会在钢铁巨鸟的攻击下倒下。她预言过戴安娜王妃的死，预言过苏联的解体，预言过车诺比核灾，甚至他在很多年前就预言过全球的权力会从西方转移到东方，中国会强势崛起。当这些一个一个应验之后，他对2026年的预言，你还敢轻易地当作无稽之谈吗？88万家说会有一场所谓的大战，而这场大战的起点，他说得很清楚，会从东方燃起。当美国、俄罗斯和中国因为台湾因为经济问题而正面碰撞的时候，那团火就会被点着。在他的版本里，亚洲会崛起，而中国会成为这场大棋局中最核心的那枚棋子。他的预言里还有2个画面格外骇人。第一个是大地的震怒，他说会有规模惊人的地震、火山爆发，以及各种极端的气候灾害袭击地球，受影响的陆地面积
可能高达 7%到 8%。你想想，地球表面接近1/10的土地同时陷入灾变，那是怎样一幅末日般的景象？第二个画面更是匪夷所思，他预言在11月会有一艘来历不明的飞行器进入地球的大气层。注意这个月份，11月又一次和阿南德圈出的高危月份对上了。而这几年，天上那颗叫做阿特拉斯的星际天体也确实一直在天文学界引发争论，到底是颗普通的彗星还是别的什么，众说纷纭。再加上这10年来全球层出不穷的不明飞行物目击事件，88万加这个关于天外来客的预言就显得格外让人不安。除了战争和天灾，88万加还有一个预言，这几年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应验，那就是人工智慧的崛起。他早在许多年前就说过， AI 将会深刻地主宰人类未来的经济发展，而2026年很可能正是 AI 开始大举进驻各个关键产业的那一年。你看看现在，从写文章、画图到自动驾驶，再到各行各业的智慧化 AI， 几乎在一夜之间闯进了我们生活的每一个角落。一个几十年前离世的盲眼老婆婆，怎么可能想象得到人工智慧这种东西？可她偏偏就说中了。当她的这一条条预言被现实一一兑现，你就很难再用单纯的巧合去解释她口中那场从东方燃起的大战了。不过88万加虽然把话讲得这么重，他也留了一句意味深长的话。他说，这场所谓的大战并不会是人类的终点，在他的预言里，这个世界真正的结束要等到非常非常遥远的未来。换句话说，2026年再怎么天翻地覆，那也只是一道坎，是一场巨变，而不是一切的句号。这个分寸你先记在心里，等会儿我们讲到最后会再回到这句话上。现在讲了这么多来自世界各地的预言，你可能会问，那为什么偏偏是中国？为什么这么多预言家不约而同地把那个最沉重的灾难跟这片土地绑在了一起？这个问题的答案藏在我们老祖宗另一份更加惊悚的预言里，那就是刘伯温的救劫碑文。刘伯温是什么人？他是辅佐朱元璋打下整个明朝江山的第一谋臣，民间关于他的传说多到数不清，有人甚至说他上知500年，下知500年。传说当年明太祖朱元璋一边吃着烧饼，一边随口拷问刘伯温，问他能不能算出未来的天下大事。刘伯温掐指一算，竟然一口气道出了明朝往后几百年乃至改朝换代的种种玄机。这就是烧饼歌的由来。后人发现烧饼歌里的许多隐语竟然和后来真实发生的历史一一对得上。正因为刘伯温有着这样近乎神话的准确记录，他留下的每一份预言才会被后人如此郑重地对待。一个能算准身后几百年的人，他刻在石碑上的那些关于瘟疫、关于大劫的警告，你说我们是该一笑置之，还是该认真地听一听呢？这份救劫碑文据说是在陕西太白山的一场地震中被生生震出来的一块石碑上的文字，藏了几百年，直到近些年才流传于民间。碑文里有几句话，你只要读过一次就再也忘不掉。他说，贫者1万留1000，富者1万留23，贫富若不回心转，看看死期在眼前。你听听这个比例，1万个穷人里留下1000，1万个富人里只留下2、3个，这是何等惨烈的淘汰。紧接着下一句更是直接点到了那2个字。他说，平地无有五谷种，谨防四野绝人烟。若问瘟疫何时现，但看9冬10月间。瘟疫，他把灾难的核心明明白白地写成了瘟疫，还精准地告诉你要看的时间点是在秋冬的9月、10月之间。讲到这里，但凡经历过这几年的人，后背恐怕都已经凉透了，因为这份碑文它不是现在才开始应验的。研究者早就指出，他精准地预言过2003年的非典，也就是萨斯，更预言过2019年那场席卷全球的大瘟疫。你想想，这2场改变了无数人命运的疫情，源头恰恰都在中国。碑文里最后那句谨防人人艰难过，关过天翻龙蛇年，说的龙蛇正是2024和2025这2年，而碑文那长长的时绸更是字字惊心。
一愁天下乱纷纷，二愁东西饿死人，三愁湖广遭大难，四愁各省起狼烟，五愁人民不安然，六愁九冬十月间，七愁有饭无人吃，八愁有衣无人穿，九愁尸骨无人捡，十愁难过诸鼠年，天下大乱，恶殍遍野，狼烟四起。这些字眼，你是不是觉得正一个一个的朝着我们走过来？你有没有注意到一个让人脊背发凉的规律？这个世纪以来，二场真正震动了全世界的瘟疫，2003年的非典和2019年的那场大疫情，它们的源头竟然都指向了同一片土地。一次也许是偶然，可两次呢？刘伯温在几百年前就把瘟疫这两个字和九冬十月这个时间刻在了石头上，而现实竟然真的沿着这条线索一次又一次的兑现。这就让人不得不去想，这份反复出现的灾难背后到底意味着什么。在中国传统的观念里，天灾从来不是孤立的，它常常被看作是上天对人间某种失序的回应。当一个社会在某些根本的问题上走偏太久，那笔账迟早是要还的。这就是为什么这么多预言不约而同地指向中国，因为在这些古老的东方智慧看来，一个地方的命运从来不只是天灾，更是人心的总和。瘟疫也好，动乱也好，往往是冲着某种积累已久的东西来的。与其说灾难从中国开始，不如说这片土地上长期被压抑的某些东西到了该爆发的临界点。你可以信，也可以不信，但这份跨越了几百年的精准本身就足够让人安静下来，好好想一想。其实在中国的古老智慧里，有一个词叫做天人感应。古人相信人世间的所作所为和天地之间的运行是彼此呼应、互相牵动的。当人间的秩序出了大问题，当贪婪、欺瞒和不公累积到了某个程度，那股失衡的力量最终会以天灾人祸的形式反映出来。这听起来或许有些悬，可你换个角度想，一场瘟疫的爆发背后何尝不是环境、卫生和某种治理方式长期失序的结果？一场经济的崩塌又何尝不是无数错误决策日积月累的总清算？所谓的天意，很多时候其实就是人心和人为绕了一大圈之后自己找上门来的回声。所以当这么多预言把那根最沉重的指针指向同一片土地的时候，他们真正想说的也许从来都不是上天要惩罚谁，而是在提醒那片土地上的人，有些积压的太久的东西是时候该好好面对了。说到这里，还有一个特别中国、特别神秘的细节，我必须讲给你听。就在去年的秋天，在中国的辽宁和河北，据说又出现了那种传说中的赊刀人。什么是赊刀人？这是中国民间一种极其古老、极其神秘的预言者。他们走街串巷卖刀，可他们的刀只赊不卖，意思是你现在拿走刀不用给钱，他会留下一句预言，言明只有等到他的预言应验了那一天，他才回来收钱。所以赊刀从来不是他们的目的，用这种古怪的方式吸引人们的注意，借机把那句预言留在世间，才是他们真正想做的事。每一次赊刀人的出现，在民间都被视为天下将有大变的征兆，而这一次，他们选择在这个风口浪尖上的时间点重新现身，留下的又会是怎样一句让人捉摸不透的话呢？有人说，赊刀人赊出去的从来都不是刀，而是一个时代的预兆。他们用最不起眼的方式，把一句沉甸甸的警告悄悄埋进寻常巷陌，然后转身离去，只静静地等着那一天的到来。当这些走街串巷的神秘身影在沉寂了许多年之后，又一次出现在世人眼前，村里上了年纪的老人心里大多都门清，这恐怕不会是什么太平的兆头。从西方的灵媒到印度的占星师，到欧洲盲眼的婆婆，再到我们中国民间这些行踪诡秘的赊刀人，你会发现一件很奇妙的事，这些人来自完全不同的文化，用着完全不同的方法，彼此之间隔着千山万水，根本不可能互相串通。可是他们在同一个时间望向了同一个方向。这种跨越了地域、跨越了文化，甚至跨越了几百上千年的共识，本身就是一件极不寻常的事。
它就像不同的乐器，在各自的角落里奏出了同一个音符，而这个音符指向的正是我们脚下这片土地和我们正在经历的这个年份。好，讲完了所有这些虚无缥缈的预言，我知道你心里一定还憋着一个最关键的问题，这些不都是嘴上说说吗？有没有真的应验？那我们现在就把预言放到一边，回到冷冰冰的现实，看看我们正在经历的这个2026年到底长什么样子。我希望我接下来说的这些全都是假的，可惜它们都是真实发生的。2026年的第1个月，元月3号的凌晨，美军突袭进入了委内瑞拉，把总统马杜罗连同他的妻子一起逮捕。紧接着2月28号，一场谁都没预料到的美国和伊朗之间的冲突毫无预兆地爆发了。然后是4月，我们刚才反复提到的那架战斗机在伊朗上空被击落。短短几个月之内，全球陆陆续续爆发了7场新的武装冲突，波及40多个国家，连那些常年研究国际局势的专家都直呼看不懂，跟不上。你还记得帕克说的那个2月转折点吗？你还记得阿南德圈出的那个4月吗？他们正在一个一个的变成新闻推送里的标题，而把镜头转回中国本身，那幅图景同样不轻松。就在今年1月，官方公布的数字显示，2025年中国的出生人口跌到了只剩792万，而前一年还有954万。中国的总人口已经连续第4年下降，去年1年就少了339万人，这是自人口开始减少以来降幅最大的一年。房地产这边，曾经那台拉动整个经济的火车头，如今几乎熄了火，开发投资大幅下滑，新房的销售面积和销售额全线崩跌，从高峰期到现在，销售额几乎直接腰斩，跌掉了将近一半。这些冰冷的数字背后，是无数普通人能切身感受到的含义。曾经被视为稳赚不赔的房子，如今成了许多家庭最沉重的包袱。年轻人开始不愿意再背上几十年的房贷，越来越多的人选择躺平，选择不买房、不结婚、不生孩子，消费也变得越来越谨慎，每一分钱都要花在刀刃上。曾经红火的商场店面，一间一间地关门。这种弥漫在整个社会里的对未来缺乏信心的情绪，其实比任何单一的经济数据都更值得警惕。因为一个社会真正的危机，往往不是从账面上开始的，而是从人心里的那股寒气开始的。而这股寒气，恰恰和所有预言里描绘的那种山雨欲来的压抑感严丝合缝地对上了。更让人不安的是，有一群专门研究中国宏观经济风险的学者发出警告，他们说，从2026年的1月开始，中国将面临7大危机同时交汇引爆的风险：资产泡沫破裂、产业链外逃、金融枯竭、人口老化、失业率高企、财政收入断崖、财富外流。这些东西，历史上一个大国同时撞上其中2、3项，就足以动摇根基。而现在，他们可能要在同一年里一起压过来。连那位最高领导人自己，在内部的会议上都不得不承认，眼下正处在一个不确定、难预料因素增多的时期。你听，连身在局中的人都嗅到了风暴的气味。还有一个时间点，我必须提醒你特别留意，那就是今年的11月，11月18到19号，亚太经合组织的领袖峰会将会在中国的深圳召开。这是中国第3次主办这场聚集了全球目光的盛会。你想想，阿南德圈出的高危月份里，有11月88万家预言的天外飞行器，也是在11月。而现在，全世界最有分量的一群领导人，又恰好要在11月齐聚在中国的土地上。一场万众瞩目的国际盛会，撞上多位预言家共同圈出的敏感时刻。这究竟是巧合，还是某种我们还看不懂的安排？没有人知道答案，但这个11月恐怕注定不会平静。与此同时，西方一些权威的经济预测也指出，2026年对中国而言，将是一个充满张力，甚至可能在某些问题上走向失控的年份。内忧与外患似乎正一步一步朝着同一个时间窗口汇聚。你有没有想过，我们现在所站的位置其实格外微妙。2026年已经走过了一半，回头看着前半年，元月的委内瑞拉，2月的美伊冲突，4月的战机坠落，那些被预言反复圈出的时间点，
竟然真的一个一个亮起了红灯。而日历往后翻，那2个被最多预言家共同点名的月份，7月和11月，此刻就静静地躺在我们的前方，还没有翻开。这是一种很奇特的处境，我们既不是在事后读一段早已写完的历史，也不是在凭空猜测一个遥不可及的未来，而是恰好站在预言与现实交汇的那条线上，眼睁睁地看着那根指针一格一格的朝着那2个被标红的月份走过去。会不会应验？又会以什么方式应验？没有人能打包票。可正是这种悬而未决的紧张感，本身就足以让任何一个清醒的人多留一个心眼。所以你看，当我们把预言和现实并排放在一起的时候，那种重合已经不能简单的用巧合来解释了。一个来自灵界的警告，一张来自星空的星图，一块来自地震的石碑，一首500年前的法国4行诗，和一份来自统计局的冷冰冰的报表，竟然讲着同一个故事。这才是这支影片真正想让你看见的东西，不是要吓你，而是想让你明白，我们正站在一个多么特殊的历史节点上。我们这一代人可能真的赶上了那个60年甚至400年才轮一次的大转弯。我们不是在读别人的历史，我们就活在历史正在转弯的那个瞬间。我知道演习这个词，这些年我们听得太多了，每一次危机的警报拉响，后来好像又都平安度过，于是渐渐的，我们对警告麻木了，总觉得这大概又是一次演习吧，紧张一阵子也就过去了。可是这一次，当这么多原本互不相干的预言，这么多正在发生的现实，全都指向同一个方向的时候，我心里有一个声音越来越清晰，这一次恐怕真的不是演习。历史给我们的提醒已经够多了，赤马红羊的周期，刘伯温的石碑，帕克的清算之年，阿南德的400年转折，他们不是在跟我们开玩笑。一个聪明的人不会等到洪水淹到脚边才想起来要往高处走。可是讲到这里，如果你只记住了恐惧，那你就完全误会了这支影片的本意，也误会了这些预言家真正想说的话。还记得帕克吗？他这个人之所以这么受欢迎，恰恰不是因为他讲灾难，而是因为他每次讲完灾难，总会给人留下一束光。他反复强调一句话，他说，人类集体意识的力量强过核弹。他说，未来不是一本写死的剧本，预言随时都可以被改写。如果每一个人都能在这个动荡的当口守住自己心里那一点善念，那么灾难的规模是可以被减轻的。真正的觉醒不是去指责外面的世界，不是把所有的错都推给某个领导人或者某个国家，而是回过头来为自己的言行负起责任，在每天的安静和自省里重新找回内心的方向。阿南德也是一样，他虽然圈出了那么多高危的月份，可他同时也说2026年很可能是医疗和科技领域突飞猛进的一年，人类会迎来好几项足以改写未来的突破。你看，黑暗和光明从来都是同时来临的。帕克甚至给出了一个更长远的时间表，他说2026到2029确实会是一段极度黑暗的时期，但这些灾难是为了把那些旧有的、腐朽的、邪恶的结构连根拔起，而熬过这段最冷的冬天。到了2030年，人类将会建立起一个全新的、建立在灵性连接之上的文明。在那个时候，科技不再是奴役人的工具，而是辅助我们向上的阶梯。他说，2026年之后，人们会慢慢看到这个世界开始发生一些非常积极的变化。只不过在那之前，我们还得先走过一段崎岖的山路。我特别喜欢帕克的这个视角，他从来不认为灾难是世界的终点，相反，他把这些动荡看成是一场痛苦但必要的洗牌，就好像一片森林，偶尔需要一场大火，把那些枯朽的、遮天蔽日的老树烧掉，新的种子才有机会见到阳光，重新生长。旧的结构崩塌，往往不是为了毁灭，而是为了给新生腾出空间。如果2026年真的是这样一个剧烈的转折点，那么它撕开的也许正是一个全新时代的序幕。痛是真的痛，可痛过之后，等着我们的未必不是一个更干净、更明亮的世界。而最有意思的是，连那位以晦涩和黑暗著称的诺查丹马斯，
在他浩如烟海的预言诗里，也藏着一首极其罕见的歌颂和平与希望的诗。诗里写道：天使般的人类子孙将统治我们，也守护着共同的和平。他为了和平而中途制止了战争，于是和平得以长久的延续。这几乎是诺查丹马斯所有预言里最温柔的一笔。他告诉我们，风暴的尽头不是永夜，而是一个重新被光照亮的清晨。这个愿景恰恰和我们推背图里所展望的那个美好未来遥遥呼应。还有88万加那句话，记得吗？他说，这不是世界的终点。刘伯温的碑文也一样，他写满了惨烈的灾难，可他的落脚点从来不是让你绝望，而是那4个字：回心转意。他一遍一遍地告诉你，行善之人得一见，只要肯回头，肯向善，这道劫是过得去的。其实那块太白山的石碑后半段写的全是劫后的曙光。他说，等大劫过去，会架桥迎来新的主人，会迎来一个上元甲子的新纪元。到那时候，人人哈哈笑，个个都平安。他甚至描绘了一幅夜不闭户、路不拾遗的太平景象。你看，老祖宗从来没有把话说死，他们把灾难写得惊心动魄，是为了让你警醒，可他们又把希望留在了最后，是为了让你知道，黑夜再长，天总会亮。这份慈悲藏在每一个古老预言的字里行间。而刘伯温那份推背图不也说了吗？难过寅卯辰4年，可只要闯过去了，等在后面的就是劫后余生的全新气象。你发现了吗？东方的、西方的、古代的、现代的，所有这些看似在吓唬人的预言，绕了一大圈，最后给出的解药竟然都是同一位，那就是人心向善，那就是别在恐惧里迷失自己。所以回到我们最开始的那个问题，当这么多声音同时响起，当这么多手指同时指向同一个方向，我们到底该怎么办？我的答案是，不必恐慌，但要清醒，看清楚我们所处的时代，看清楚那些正在发生的变化，然后把更多的注意力从那些你无力改变的宏大叙事上收回到你自己身上，照顾好你的家人，存好你的粮，守住你的善良，做一个在风浪里依然站得稳的人。历史的车轮从来不是一个普通人能拦下的，但你完全可以决定自己要以怎样的姿态去穿过这场风暴。一个内心安定的人本身就是乱世里的一盏灯。如果真要我给一点实际的建议，我想说3句话。第一，手里留一点余粮和现金，无论时代怎么变，家里有存粮，心里才不慌。第二，照顾好自己和家人的身体健康，是穿越任何乱世最硬的底气。第三，也是最重要的一点，守住你的善良，多帮一个人，多做一件好事。所有的古老预言绕了千百年，最后指向的都是同一句话：唯有行善方能保全。这不是迷信，这是无数先人用血泪换来的最朴素的生存智慧。风浪会来，也终会过去，而那个在风浪中始终没有丢掉善良和清醒的人，才是真正能笑到最后的人。我常常在想，这些预言之所以被一代又一代的人记住，传下来，也许并不是因为他们有多么准，而是因为他们在提醒我们一件最容易被遗忘的事，那就是没有什么是永恒不变的。我们总以为今天的繁华会一直延续下去，总以为脚下的地面永远坚实，可历史一次又一次地告诉我们，盛极而衰，否极泰来，这才是这个世界运转的真正规律。当你真正理解了这一点，你就不会在顺境里得意忘形，也不会在逆境里彻底崩溃。你会开始珍惜眼前人，会开始把日子过得更踏实，会把那些真正重要的东西重新放回它该在的位置。从这个角度看，这些听起来吓人的预言反而成了一种温柔的提醒，提醒我们要好好的、清醒的、有爱地活在当下的每一天。就在此刻，全世界几乎所有人的目光都被同一件事牢牢吸了过去。48支球队，104场比赛，横跨美国、加拿大跟墨西哥3个国家，分散在16座城市，整整要踢上39天。这是人类有史以来规模最大的一届世界杯。
据说会有超过数十亿人守在大大小小的荧幕前面，为自己支持的球队声嘶力竭的呐喊。从酒吧到客厅，从广场的大荧幕到手机的小视窗，全人类的心跳仿佛都被同一颗滚动的足球给牵动着。这本该是一场纯粹的狂欢，是足球的盛宴，是4年一度才轮到一次的全球派对。你可以想象那样的画面，在地球的这一端是万里无云的白天，球迷们穿着心爱的球衣，把脸颊涂上国旗的颜色，成群结队地涌向球场。而在地球的另一端，可能已经是万籁俱寂的深夜，却仍然有无数人揉着惺忪的睡眼，泡上一杯浓浓的咖啡，守在电视机前，就为了不错过那临门一脚的瞬间。语言不同，肤色不同，信仰不同，可在这短短的1个多月里，全人类仿佛被同一根看不见的线紧紧地串在了一起。每一记精彩的进球都会在同一时间引爆横跨好几个大洲的欢呼，每一次扼腕的失误也会让无数颗心在同一秒钟狠狠地揪紧。这就是世界杯的魔力，一种足以让整个地球同步呼吸的魔力。可是就在这片震天的欢呼声底下，一股奇怪的暗流正在悄悄聚拢。从日本到巴西，从英国到印度，那些原本各说各话、井水不犯河水的占卜师、通灵人、预言家，最近竟然像是事先串通好了一样，把手指齐刷刷地指向了同一个方向。同一段时间，他们在意的不是冠军最后花落谁家，不是哪一支队伍会捧起那座金杯，而是一句让人听了背脊发凉的话：最危险的日子要来了。而他们不约而同圈出来的，正是6月28日跟6月29日这短短的2天。为什么偏偏是这2天？为什么大家都死死盯着世界杯？又为什么连那部播了30多年，被全世界网友奉为神准的辛普森家庭都被一起卷了进来？这背后到底是纯属巧合的捕风捉影，还是真的有什么是我们还没看懂的？今天我们就一层一层把这件事慢慢拨开，看个明白。我们先从那位日本的占卜师说起。熟悉这个频道的朋友都知道，这几年只要话题一扯到灾难的预兆，日本永远是风暴的中心。日本这个民族对天灾的敏感几乎是刻在骨子里的。地震、海啸、火山、台风，这片土地经历过太多，于是各式各样关于末日的预言也就特别容易在这里生根发芽。从那本被反复讨论到烂的漫画《我所看见的未来》，到作者龙树亮在梦里看见的那场席卷而来的大海啸，再到今年初闹得沸沸扬扬的所谓黑暗3日，说是从6月6日那天开始，整整3天，全世界都会陷入一片伸手不见五指的黑暗。那阵子，超市里的矿泉水跟泡面甚至一度被抢购一空，紧张的气氛弥漫了整个社会。说起来，日本社会对这一类预言的反应总是格外强烈。这个民族似乎打从心底就带着一种对大自然的敬畏跟对无常的警觉。毕竟在这片狭长的岛屿上，地震几乎是家常便饭，海啸的记忆也从来没有真正远离过。每隔几年就会有一本新的预言书或是一段新的梦境在网络上掀起一阵不大不小的波澜。有人深信不疑，连夜囤积物资，也有人嗤之以鼻，当成茶余饭后的谈资。可不管信还是不信，这些关于灾难的低语总能在这个社会里找到愿意倾听的耳朵。而那本被反复提起的漫画书里那位作者，据说早在好几十年前就在梦里看见了后来真实发生的大地震，这也让他后来关于今年的种种预示被许许多多人捧在手心里，当成不可不防的警告。而这一回，把矛头指向6月底的并不是那位漫画作者，而是另外几位专精于东方命理跟西方占星的研究者。他们翻遍了今年的星历，把每一个特殊的天象都仔仔细细地标记了出来。在他们的推算里，6月底的这几天恰好是好几种不太寻常的星象集中出现的一段时间。他们说，这样的天象组合并不常见，往往要隔上好些年才会碰上一回。也正因为它的罕见，才更加值得人们打起12分的精神，谨慎地对待。结果呢，6月6日那天，太阳照常从东边升起，
鸟照常在叫，车照常在跑，什么也没发生。很多人偷偷松了一口气，觉得这出闹剧总算可以落幕了。但就在大家以为警报终于解除的时候，另一批日本的占星师跟命理师却不慌不忙地把日历翻到了6月底，指着6月28日到6月29日这个位置，神情凝重地说：先别急着高兴，真正要留意的其实是这里。他们的根据乍听之下很玄，可细究起来又有一套自己的逻辑。在占星的世界里，月亮每隔一段时间就会走进一段被称为空亡的特殊时段。说的白话一点，就是月亮已经离开了它原本待着的星座，却又还没走进下一个星座，卡在这段尴尬的空档里，它跟天上其他星体之间暂时不再形成任何角度。自古以来就流传着一种说法，在这种时候做任何重大的决定，开始任何全新的计划都特别容易出岔子，仿佛一脚踩进了命运的真空地带，使不上力，也抓不住方向，连占卜本身都算不太准。而根据今年的天象推算，从6月28日下午2点多开始，一路延续到6月29日傍晚5点前后，正好就落在这么一段又长又明显的空亡时段里，整整20多个小时，月亮都悬在那片无人之境。更巧的是，紧接着到了6月30日，天上还会升起一轮饱满浑圆的满月。在许许多多古老的传说里，满月本身就跟情绪的失控，跟突如其来的意外，跟人心深处那股莫名的躁动紧紧绑在一起。狼人在满月下变身的故事，医院急诊室在满月夜总是特别忙碌的传闻，全都绕着这一轮月亮打转。其实关于月亮会影响人心的说法，自古以来东西方都不约而同地流传着。古人相信，当那一轮明月圆满地挂上夜空，潮水会跟着涨落，人体里的某些东西也会跟着悄悄起伏。虽然现代的科学一次又一次地告诉我们，这些说法大多找不到扎实的根据，可奇妙的是，这份对月亮的敬畏跟想象却始终没有从人类的心里彻底消失。每当夜空中升起一轮满月，总还是会有人下意识地多留一个心眼。而今年6月底这一次，偏偏就把空亡跟满月这两件事紧紧地挤在了一块儿。在那些占星师的推演里，这还不是全部。他们说，今年的这个夏天，天上好几颗重要的行星刚好都走到了一些比较特殊的位置上，有的行星正处于一段被认为容易带来变动跟冲突的逆行阶段，有的则跟另外几颗星体形成了一种被视为紧张的角度。把这些零零总总的天象全都加在一起，他们得出的结论是，今年的6月底到7月初，整体的能量场会显得格外的浮动，格外的不安稳。而偏偏就在这段时间里，全世界上亿人的注意力跟情绪又被一场接着一场的淘汰赛紧紧地拽住。在他们看来，这两股力量的叠加正是最值得警惕的地方。换句话说，在这些占卜师的眼中，6月28日到6月30日这短短的几天，就像是好几股不安的力量刚刚好叠在了同一个时间点上。一边是月亮悄悄走进真空，一边是满月即将高高挂起，再加上全球上亿人的情绪被同一场赛事同时点燃。他们说，这样的组合平常或许顶多让人睡不好觉，心浮气躁，可一旦碰上一个聚集了天文数字人潮的超级舞台，那性质就完全是另一回事了。而这个超级舞台恰恰就是今年的世界杯。讲到这里，你心里可能会冒出一个疑问，预言家多了去了，这世界上每一天都有人在预测这个那个，为什么偏偏这一次他们会像被一块磁铁死死吸住一样，全部盯着一场足球赛？答案其实就藏在今年世界杯的特殊之处里。这一届是世界杯漫长历史上头一次把参赛队伍扩军到48支，比赛的场次也跟着直接暴增到104场，分散在3个国家的16座球场上轮番上演。从6月11日揭幕那天算起，要一路鏖战到7月中旬才会迎来最后的决赛。而在这整整1个多月的赛程里，最关键也最残酷的那个转折点就出现在6月底。原本相对轻松的小组赛
会在6月27日全部踢完。紧接着，从6月28日这一天开始，整届赛事就会正式切换成你死我活的淘汰赛，也就是这一届因为扩军才特别新增出来的32强淘汰赛阶段。要知道，过去的世界杯从来没有过所谓的32强淘汰赛这个阶段，以前的赛制是32支球队先分组厮杀，小组出线之后就直接进入16强。可这一届不一样，球队的数量一口气膨胀到了48支，于是主办方不得不在中间硬生生插进了一个全新的环节。也就是说，6月28日这一天，不只是淘汰赛的开端，更是世界杯历史上一个前所未有的全新篇章，第一次正式登场的日子。光是这份史无前例的分量，就足以让全世界的关注度瞬间飙到顶点。你看懂了吗？6月28日，它不只是占星师口中那个月亮走进真空的日子，它同时还是整届世界杯从欢乐热闹的小组赛一脚跨进输了就得收拾行李回家的淘汰赛的第一天。从这一天起，每一场比赛都成了没有退路的生死战，一个失误就可能让一支国家队4年的努力瞬间化为乌有。全世界的目光，全世界的关注度跟情绪张力会在这短短几天里一口气被推上整届赛事的最高点。而如果站在安全的角度来看这件事，这样的场合本身就潜藏着不容忽视的风险。就在不久之前，一份来自国际知名智库的分析报告就毫不避讳地直接点明，这一届世界杯将是人类有史以来规模最庞大的一场体育盛会。正因如此，它自然也会成为各种有心人士眼中最诱人也最难以防范的目标。报告特别提醒，最需要严加提防的往往不见得是什么跨国的大型组织，反倒是那种独来独往或者3、5成群的本土行动者。他们最可能选择下手的地方不是戒备森严的球场核心，而是球场外大排长龙的人潮，是球迷们聚集狂欢的广场，是赛场周边那些防备相对松散的饭店跟餐厅，也就是所谓的软目标。报告里还特别分析，这一类的场合之所以难防，正是因为它太过开放，太过热闹，成千上万的陌生人从世界各地汇聚到同一个地方，彼此之间毫无防备地挤在一起。在这样的环境里，要想做到滴水不漏，几乎是不可能的任务。负责维安的单位能做的往往只是把风险尽可能地压到最低，却很难把它彻底的归零。也正因为这份天生的脆弱，这类大型赛事才会在每一次举办之前都让相关单位绷紧了神经，做足了准备。更值得注意的是，今年正好碰上某个主办国一个极其重要的国庆连假，大批的世界杯赛事会跟举国同庆的人潮重叠在同一段时间里，安保的压力可想而知有多么沉重。更别说今年对那个主办国而言还是一个格外特殊的年份，整个国家正准备迎接一个极具分量的重大周年纪念，届时举国上下的庆祝活动会跟密集的世界杯赛程层层叠叠地交织在一起，成千上万的人潮会涌入各大城市的街头，涌入一座又一座的体育场。对于负责维安的单位来说，这无疑是一场前所未有的严峻考验。历史上每一次这种万众瞩目的超级盛会都像是在钢索上行走，需要动用海量的人力跟资源才能勉强的把那一根根紧绷的弦稳稳地撑住。也正因为如此，那些预言家口中的不祥之兆才会在这样的背景下显得格外刺耳。事实上，这股紧张的气氛在世界杯才刚刚揭幕的时候就已经悄悄露出了苗头。开幕战的场边就因为某些国际局势的牵扯，出现了一些不太和谐的插曲，看台上的情绪一度相当激动。这也让很多人意识到，今年这届世界杯从一开始就不只是单纯的体育竞技，它背后还缠绕着太多现实世界里剪不断理还乱的矛盾跟张力。放眼今天的世界本来就不太平静，好几个地区的冲突依旧烽火连天，国与国之间的角力也一刻都没有停歇。在这样的大背景下，一场汇聚了全球目光的体育盛会，自然而然的就成了各种情绪、各种立场彼此碰撞的舞台。
有人想借着这个舞台传递某种声音，也有人担心这个舞台会不会被别有用心的人当成了某种工具。当体育跟政治这两件原本应该分开的事情，在这样一个特殊的时刻被硬生生地搅和在一起，那份潜藏的张力也就可想而知了。这或许也正是为什么今年这届世界杯会让这么多预言家不约而同地把目光投了过来。把这些事摆在一起看，你大概就能慢慢明白为什么那些预言家会集体绷紧了神经。一边是天上那套被反复解读的星象，一边是地上空前庞大几乎填满整座城市的人潮，再加上现实里确实存在谁也无法完全打包票的安全隐忧，这几股力量刚刚好就在6月底这个节点上狠狠地交汇在了一起。对于相信这一套说法的人来说，这已经远远不只是巧合那么简单了。当然，站在另一个角度，也有人会冷静地指出，这一切或许不过是人类想象力的一场集体狂欢。毕竟每一年的夏天都会有大大小小的赛事，都会有形形色色的预言，只要事情足够多，总会有那么几条碰巧凑在一块儿。可问题在于，当这些碰巧全都叠加在一个如此盛大、如此引人瞩目的舞台上时，那份戏剧性，那份张力便会被无限地放大。于是原本平淡无奇的巧合摇身一变，就成了让人津津乐道甚至寝食难安的悬念。不过真正让这整件事在网络上彻底引爆，瞬间传遍全球的，还不是那些占星师，而是一只黄皮肤的卡通动画。没错，就是那部无人不知无人不晓的辛普森家庭。这部美国动画到今天已经堂堂播到第37季，累积超过800集。这么多年下来，它累积了一个近乎传奇，甚至带着点玄学色彩的名声。无数网友打从心底坚信，它真的能预知未来。从很多很多年前，就在画面里画出某位地产大亨日后当上美国总统的桥段，到一位天后歌手在超级杯中场压轴登台的场景，再到隔了整整20年才终于上映的辛普森电影续集。这些被人一桩桩一件件从旧片里翻出来对照的巧合，越看越让人从头皮一路麻到脚底。而这一次被眼尖的网友从尘封的老片里挖出来的，是1997年播出的一集老剧情。在那一集里，男主角河马跟他的太太美芝一起兴冲冲地跑去一座叫做春田球场的地方看一场足球赛。电视荧幕上打出的宣传标语口气非常霸气，写着要一举决出地球上最强大的国家。而场上对阵的那两支队伍竟然就是墨西哥跟葡萄牙。在那段纯属虚构的卡通剧情里，最后的结果是墨西哥以1-0的比分力克了葡萄牙。有趣的是，在那段短短的画面里，编剧似乎是随手一画，根本没有想太多。毕竟那不过是一部喜剧动画里一个一闪而过的小小场景罢了。可谁能想到，将近30年之后，这个原本毫不起眼的桥段竟然会被全世界的网友当成宝贝一样反反复复地拿出来，逐格地分析。有人放大画面里的每一个细节，有人比对球衣上的每一道条纹，甚至连背景里一闪而过的看板都不肯轻易放过。这份近乎执着的热情本身就已经是一个相当有趣的现象了。你发现这巧合诡异在哪里了吗？墨西哥跟葡萄牙这两支队伍今年双双都打进了这一届的世界杯。而更让人坐不住的是，有网友把动画里那座春田球场的外形跟今年世界杯决赛真正的举办地，那座位在美国纽泽西州的巨型球场拿来仔细比对，竟然发现两者的轮廓有那么几分神似。于是一个大胆到近乎疯狂的推测就这样不胫而走，迅速传开。难道说辛普森早在将近30年前就已经偷偷地把今年世界杯的决赛对阵组合，甚至连最后的冠军归属都悄悄藏进了那短短几秒的画面里？如果真的照着这个剧本走下去，那对全世界许许多多的球迷来说，恐怕会是一个五味杂陈甚至有点残忍的结局。因为那意味着那位已经征战世界杯多年，年纪都已经40岁出头，一心想在自己职业生涯最后一届世界杯上亲手捧起那座梦寐以求的金杯的葡萄牙超级巨星，
最终还是会在离终点只剩一步之遥的地方功亏一篑。而最后高举金杯尽情庆祝的，会是身为地主之一的墨西哥。说起辛普森，他让人后背发凉的可不止这一桩。网友们翻着翻着，又翻出他一箩筐关于未来的大胆想象。比方说，在某一集的剧情里，他把镜头快转到了遥远的2051年，画面中剧里的角色竟然已经搬到了火星上生活。而如今现实世界里确实有人正大张旗鼓地喊着要把人类送上那颗红色星球。又比方说，他画过一位女性，在那位地产大亨总统之后接掌了白宫的最高权位，成了美国的第一位女总统。他甚至还预言过会飞的汽车终将普及，古老的大笨钟有一天会变成数位显示，而世界上最顶尖的那批富豪将会躲进海底的豪宅里避世。这些看似天马行空的桥段，如今再回头看，有些竟然真的正一点一点地朝着现实逼近。事实上，这些年来被网友从辛普森的旧片里翻找出来的所谓神预言，早就多到数不清。有人说他画出过某种席卷全球的病毒风暴，有人说他预示过科技公司的兴衰起落，甚至连某些体育赛事的冠军，某些名人的命运转折，都被人言之凿凿地跟剧里的某个画面对上号。久而久之，这只黄皮肤的卡通在无数网友的心里，几乎已经从一部单纯的喜剧摇身一变，成了一本被加密过的藏着未来密码的奇书。每当世界上有什么风吹草动，总会有人第一时间跑去翻一翻他的旧账，看看里头是不是早就埋下了什么线索。当然，这个说法一传出来，立刻就有一大批头脑冷静的人跳出来泼冷水。他们翻出最原始的剧集资料，明确指出那一集的名字叫做卡带家庭，是一段年代相当久远的老故事了。剧情里那场所谓的足球赛，从头到尾根本就只是电视机里一闪而过的一段广告画面，纯粹是编剧随手安排的一个小桥段而已。在整段动画里，压根就没有提到过任何一个年份，更没有出现过世界杯这3个字。换句话说，所谓的神准预言，很可能只是后来的人们把一段毫不相关的旧画面硬生生地套上了今天这个剧本。可是话又说回来，这恰恰就是辛普森这个传说最迷人，也最让人夜里睡不安稳的地方。明明每一次几乎都能被人证明是穿凿附会，是事后诸葛，可偏偏总有那么几次，等事情真的发生了，再回过头去看那段旧画面，又真的会莫名其妙的严丝合缝地对上。于是不管理智上信还是不信，每当有新的世界大事即将上演，全世界的人还是会忍不住跑去翻一翻这只黄皮肤卡通的旧账。而如果说辛普森那一段还只是把焦点放在谁输谁赢这种层面，那接下来这位巴西通灵人嘴里说出来的事，可就完全是另一个量级的故事了。这位通灵人在巴西的名气大到吓人，光是社群平台上的追踪者就多达2340万人。就在世界杯正式开打前不久，他在一场深夜的直播里，神情无比惊恐地描述了自己反反复复梦见的同一幕场景。他说，他清清楚楚地看见，在6月24日，在美国迈阿密的一场比赛当中，天空中会出现巨大的不明飞行物。他说的绘声绘影，仿佛亲身经历了一般。他说自己感觉被一股力量吸进了一艘飞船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场上奔跑的球员一个接着一个地被带离了地面。紧接着，一艘体积更加庞大的母船缓缓降临，把球场外成千上万的观众也一并卷了上去。他说，当时的现场到处都是尖叫，是哭喊，是绝望的求救声。他说自己被吓得魂飞魄散，因为这已经是他第2次梦见一模一样的画面了。而梦里那个声音明确告诉他，就在6月24日这天，会有非常糟糕的事情发生。据说被带走的人数多达700人。他还补充说，在梦里，那艘飞船散发着一种冰冷的金属光泽，巨大的阴影把整片天空都遮蔽了起来，原本明亮的球场瞬间陷入一片诡异的昏暗。他说，
他甚至能清楚地感觉到那种被一股无形力量紧紧攫住、双脚离地的恐惧。他反复强调，这个梦实在太过真实，真实到让他每次从梦中惊醒，都还久久无法回过神来。也正因为这份难以言喻的真实感，他才会选择在镜头前面把这一切毫无保留地说出来。听起来像不像一部好莱坞科幻灾难片的开场？可诡异的地方就在于，他说的这番话很快的就跟另一位早已过世多年的传奇预言家搭上了线。这位预言家，相信经常关注这类话题的朋友，没有人会对他感到陌生。他就是那位被称作巴尔干半岛的诺斯特拉达姆斯的盲眼婆婆万加。她生前双目失明，却被全世界无数的信徒奉为能洞见未来的先知。她在1996年离开了人世，享年85岁。但关于她的种种预言，将近30年来却始终没有从人们的口中淡去。据说她从小就因为一场突如其来的风暴失去了视力。可诡异的是，自从那双眼睛看不见之后，他仿佛反而打开了另一扇能够望向未来的窗。在他漫长的一生里，无数人从四面八方赶来，只为了听他说上几句关于命运的只字片语。有政要，有名流，也有平凡的市井小民。而他口中那些预言，据说有不少在后来的岁月里一地成为了现实。据说万家生前留下过一长串对未来的预示，从某场震惊全球的恐怖攻击，到一位英国王妃的骤然离世，从一艘前舰的沉没，到一位美国总统的当选。这些被信徒们津津乐道的命中，让他的名字蒙上了一层神秘的光环。而根据流传甚广的说法，他早早就预言过，人类将会在今年第一次跟来自外太空的访客正面接触。传言说，他看见一艘庞大无比的外星飞船会在今年的11月前后闯进地球的大气层。只是他并没有把话说得太清楚，这些不请自来的不速之客究竟是抱着善意还是恶意，飞越了茫茫星海来到我们的面前。你看，一边是巴西的通灵人梦见世界杯的球场上空出现了不明飞行物，一边是万家婆婆预告今年人类就会遭遇外星人。这两段原本风马牛不相及的预言，就这样被热心的网友硬生生地接在了一起。再加上这阵子网络上又开始流传起某些政坛人物跟神秘人影同框的模糊照片，于是各式各样天马行空的猜测瞬间一发不可收拾。当然，我们还是得实话实说，关于万家的种种传说其实藏着一个很大的破绽，那就是他本人生前几乎没有留下任何白纸黑字的文字记录。我们今天所听到的这些所谓的预言，绝大多数都是后来的信徒或是更晚的转述者一层又一层慢慢加上去的。许多曾经亲近过他的人甚至直言不讳地说，有很多被挂在他名下的预言他本人根本就从来没有说过。但这一点丝毫不妨碍他的名字在今年被人们反复地提起，因为除了外星人，他被传出来的今年预言几乎条条都对应着当下这个让人焦虑不安的世界。有人说，他预言今年会爆发大规模的冲突，会有撼动全球的天灾，会有地震、火山爆发，跟极端的气候灾害，还会有重创世界各国的经济动荡，甚至还隐隐指向某种更大规模的战争阴影。当这些字眼碰上现实里确实一触即发的紧张局势，自然就让不少人心头猛地一紧。而无独有偶，就在万家的预言被翻炒的同时，另一位西方的占星师也丢出了一段同样让人不安的话。他说，今年将会是世界地图被重新改写的一年。他认为，因为某些地区持续延烧的冲突，原本我们熟悉的那些国界线很可能在今年突然之间变得不再一样。一个人这么说或许是危言耸听，可当好几位来自不同背景的人不约而同的都在描述一幅动荡不安的图景时，那种感觉就变得格外微妙了。他们的说法虽然听起来都带着几分模糊跟玄妙，可放在今天这个现实的背景下，却又莫名的让人无法完全一笑置之。毕竟这个世界确实正处在一个剧烈变动的关口，
旧有的秩序似乎正在松动，新的格局却又还没有完全成型。在这样一个充满不确定的时代，任何关于巨变的预言都特别容易拨动人们心底那根最敏感的弦。说到动荡，我们就不得不提一位这个频道的老朋友帕克。关于帕克，老观众都熟，我就不再多做介绍了。我这里只说最近发生的一件事。就在不久之前，中东的局势突然之间急转直下，一连串的攻击让那位执掌伊朗多年的最高领袖以及一大批军政高层相继殒命，连带着伊朗的好几处核设施也遭到了精准无比的打击。而真正让人脊背发凉的是，帕克竟然早在更久之前就隐隐约约地提过类似的走向。他说，他感觉会看见针对伊朗领导层以及剩余核设施的精准攻击，还说这场冲突会迅速的升温，然后又戛然而止。这一回的应验再一次把帕克狠狠地推上了风口浪尖。而更让人坐立难安的是，他在好几年前出版的一本书里就曾经留下过一个专门关于日本的预言。他说，他感觉在今年的8月，日本的上空可能会笼罩起一片足以致命的有毒气体云。除此之外，他还曾经警告过，今年可能会发生一场大规模的网络攻击事件，足以重重冲击到加密货币以及人工智慧相关的整个市场。不止如此，他跟身边一些朋友的解读还指出，从去年年底开始，往后好几年，全球的战火跟灾难恐怕都会一年比一年更剧烈，仿佛有一股无形的力量正在把人类一步步推向某种考验。这些年来，帕克的名字总是跟一次又一次的应验紧紧绑在一起。每当他释出一段新的预示，总会引来成千上万的关注。有人把他奉为当代最准的预言家之一，也有人质疑他不过是把那些原本就山雨欲来的局势，用一种模糊的语言重新描述了一遍。可不管外界怎么评价，那本早就出版的书里白纸黑字写下的那些关于今年的文字，如今读来确实让不少人感到一阵莫名的寒意。而另一位常跟帕克同台对谈的老朋友阿南德，这几年同样声名大噪，名气响彻全球。他也是我们频道的常客，我同样点到为止，不多做介绍。据说他过去那些最重要的预测，命中的准确率高得惊人，几乎达到了98%。今年他所释出的预言同样一点都不轻松。他谈到今年很可能会出现极端的天灾，他谈到环太平洋的火山地震带一带潜藏着发生超级强震的巨大风险，他谈到黄金的价格未来甚至有可能往上翻好几倍。他甚至还郑重预警，人类如果过度依赖人工智慧，那些被我们亲手创造出来的智慧恐怕会招来某种意想不到的反噬。他特别反复强调，今年当中有那么几个特定的月份是格外需要提高警觉的高风险时段。关于阿南德，最让人津津乐道的是他年纪轻轻就接连说中了好几桩震惊世界的大事。也正因为如此，每当他开口谈论未来，总会牵动无数人的神经。今年他口中那些关于天灾、关于地震、关于金价、关于人工智慧的种种预警，被一条一条地整理出来，在网络上广为流传。有人深信不疑，把那几个被他点名的月份仔仔细细地记在心上，也有人冷眼旁观，觉得不过是又一场危言耸听。可无论如何，他的这些话确实在这个本就动荡的年头里，又添上了一笔让人难以忽视的不安。而就在这一片预言的喧嚣里，还有一位通灵人把矛头直接对准了世界杯本身。这位巴西通灵人给自己起了一个霸气的名号，叫做活着的诺斯特拉达姆斯。他今年39岁，这些年靠着声称自己提前看见了好几桩世界大事，累积了大批的追随者。他说，他早就预见了那场席卷全球的大瘟疫，预见了东欧那场至今未歇的战争，预见了某位英国女王的离世，甚至连上一届世界杯最后是由哪两支队伍会师决赛，他都声称自己料中了。靠着这一连串听起来相当唬人的命中记录，他在网络上吸引了一大票死忠的追随者。
每当世界上有什么大事发生，总会有人跑去翻他过往的说法，看看他是不是早就提过。当然，质疑他的人也从来不少。有人仔细比对过他那些所谓的预言，发现他们大多说的相当含糊，怎么解读都行。可即便如此，他的名气却丝毫没有受到影响，反而随着一次又一次被拿出来讨论，越滚越大。而这一回，面对眼前这届世界杯，他给出的是一个非常奇特的说法。他说，他在冥想中看见的不是某一个具体的队名，而是一片浓烈的色彩。在他的描述里，红色跟橘色这两种仿佛火焰一般的颜色会牢牢占据着最后胜利者的身影。于是他列出了一份名单，把那些球衣以红色或橘色为主色调的队伍全都圈了进来，足足有7支之多，其中包括了西班牙、葡萄牙、摩洛哥、英格兰、法国、荷兰，还有阿根廷。他说，这些被火焰之色加持的队伍最有机会在这场庞大的厮杀中笑到最后。当然，你或许会说，这种靠颜色来预测冠军的方法听起来实在太不靠谱了。没错，连他自己都承认，他靠的不是什么数据分析，而纯粹是一种强烈的直觉。可有趣的是，他点名的那几支球队，恰恰也都是博彩公司跟专业分析师眼中本来就被看好的夺冠热门，这就让他的预言显得格外扑朔迷离了。到底是他真的看见了什么，还是只是把大家都知道的热门重新包装了一遍呢？而且仔细想想，这种预测的方式其实藏着一个很巧妙的玄机。世界杯的夺冠热门本来就那么几支，把球衣颜色鲜艳的队伍几乎一网打尽的全圈进来，那么无论最后是谁捧杯，他都有极大的几率可以声称自己早就料中。这就是许多预言之所以听起来那么神准的一个共通的秘密。把话说得越是模糊，越是宽泛，事后能够对上的空间自然也就越大。说到活着的诺斯特拉达姆斯，那就不能不提那位真正的诺斯特拉达姆斯了。这位几百年前的法国先知留下的那些隐晦难解的诗句，几百年来一直被后人反复地拿出来套在每一个动荡的年代上。而今年又有人从他那些古老的诗句里解读出了让人心惊的讯息，说是西方世界恐将在今年陷入某种沉默的黑暗，甚至还隐隐指向了一场更大规模的冲突。当然，这些解读向来是1000个人眼里有1000种版本，信不信全看你自己。把这些来自四面八方的声音全都收拢到一起，你会发现，他们虽然各说各话，焦点却出奇的一致。有人盯着天上的星象，有人盯着古老的诗句，有人盯着梦里的画面，可到了最后，几乎所有的指针都隐隐约约地朝着今年这个夏天偏了过去。而在这个夏天当中，又有那么几个被反复提及的时间点，像是被人用红笔重重地圈了起来。其中最受瞩目的无疑就是6月底的那2天。你有没有发现，当我们把这些原本散落在世界各个角落的预言一条一条的收拢起来，整整齐齐的摆在同一张桌子上的时候，一个让人毛骨悚然的轮廓竟然慢慢的浮现了出来。日本的占星师圈出了6月底那2个被星象标记的危险日子。辛普森的旧画面把所有人的焦点对准了今年世界杯的赛场。巴西的通灵人梦见了球场上空那架不祥的不明飞行物。盲眼的万家预告了今年的外星接触跟全球的动荡。西方的占星师预言着世界地图即将被重新改写。帕克严重了中东的巨变，又警告着日本的灾厄。阿南德点明了今年某些月份里暗藏的凶险。而那位活着的诺斯特拉达姆斯则干脆把预言的舞台直接搬到了世界杯的草皮上。这些人分属完全不同的国家，使用着截然不同的方法。有人靠的是梦境，有人靠的是星盘，有人靠的是所谓的灵视，有人靠的是古老的诗句。照理说，他们彼此之间根本没有任何串通的可能，可偏偏他们手中那一支支预言的箭头，到最后竟然几乎都不约而同地落在了今年这个夏天，落在了这场聚集全人类目光的世界杯身上。这种感觉就好像全世界的占卜水晶球
在同一个瞬间，都朝着同一个方向亮起了红灯。理智告诉我们，这很可能不过是一场巧合。毕竟，在这么多预言家、这么多五花八门的说法当中，总会有那么几条碰巧落在同一个时间点上。可情感上，当你亲眼看着这些线索一条一条的汇聚，最后指向同一个地方，那份油然而生的悸动跟不安，却又是那么的真实，那么地难以摆脱。于是，一种说法开始在网络上像野火一样疯传。他们说，这一届的世界杯恐怕已经不只是一场单纯的足球赛了，它更像是一个巨大的引爆点，一个让所有不安的能量在同一个时间、同一个地点集中释放出来的总开关。在这些人绘声绘影的描述里，这场原本应该属于欢呼跟眼泪的盛宴，正一步一步的被渲染成一场可能席卷全球的巨大风暴。这种说法之所以这么有市场，其实一点都不难理解。你想想看，当一件事情本身就已经足够庞大，足够引人注目，那么任何跟它扯上关系的风吹草动都会被放大好几倍。世界杯正是这样一个天生就自带巨大声量的舞台，在这里发生的任何事情，哪怕只是一点点的风吹草动，都足以在顷刻之间传遍全世界的每一个角落。于是，那些原本或许无人问津的预言，一旦跟世界杯绑在了一起，便瞬间拥有了病毒般的传播力。人们一传十，十传百，那份原本只属于少数人的不安，就这样像涟漪一样，一圈一圈的扩散了开来。听到这里，我必须非常非常认真地按下一个暂停键，因为接下来我要说的这段话，才是我今天最想跟你说的。我们今天把这些预言一个一个摊开来聊，并不是为了要吓唬你，更绝对不是要你真的躲在家里，从此不敢出门。恰恰相反，如果你愿意真正冷静下来，仔细看看这些预言背后的底细，你会发现他们几乎每一个都站在一个非常非常难以站稳的地方。万家婆婆的那些话没有留下任何一份可靠的原始文字佐证，那段辛普森的画面早就被反复证实，从来没有提过世界杯。那位巴西通灵人口中那架巨大的飞碟，到目前为止也始终只是停留在他一个人的梦境里。那位活着的诺斯特拉达姆斯靠颜色算出来的冠军，更像是一种事后怎么说都对的万能话术。就连那些被吹捧的神乎其神，动不动就9成8的命中率，背后往往也藏着一种我们很熟悉的把戏，那就是说中了就大书特书到处宣扬，没说中就悄悄地略过，当作什么都没发生。换句话说，这些故事之所以听起来那么准那么神，很多时候其实是因为我们人类的大脑实在太擅长在事后把那些零零散散的碎片硬是拼凑成一个我们内心深处最想看见的形状。心理学上其实早就有人研究过这种现象。我们的大脑天生就是一台寻找规律的机器，它最害怕的就是毫无意义的混乱，所以每当面对一堆杂乱无章的讯息，它总会忍不住想要从里头整理出一条清晰的线索，编织出一个完整的故事。哪怕那些讯息之间原本根本就毫无关联，预言之所以能够流传，靠的很大程度上正是我们大脑的这个特性。我们会自动的去记住那些说中了的部分，然后不知不觉的把那些没说中的通通抛到脑后。久而久之，在我们的记忆里，那些预言自然也就变得越来越神，越来越准了。那为什么明明心里多少都清楚，这些东西大多并不可靠，全世界却还是有这么多人前仆后继，乐此不疲地去追逐这些预言呢？我想，答案或许就藏在我们此刻所身处的这个世界里。当现实本身就充满了太多的不确定，当打开新闻，每一天看到的都是冲突，是天灾，是让人喘不过气来的坏消息，人心自然而然的就会去寻找一个可以紧紧抓住的东西，哪怕那只是一个未经任何证实的预言，至少它给了我们一种错觉，仿佛这一切的混乱是有迹可循的，仿佛那个未知的明天是可以被预先看见的。预言之所以动人，
往往不是因为它真的准，而是因为它替我们说出了那句藏在心底深处怎么也说不出口的不安。你仔细想想，从古至今，人类为什么会这么着迷于预言？说穿了，是因为我们对未知有着一种与生俱来的恐惧，我们害怕那些我们无法掌控、无法预测的东西，而预言恰恰给了我们一种虚幻的掌控感，仿佛只要提前知道了结局，我们就能多做一点准备，多一分从容。从远古时代，人们仰望星空，试图从星辰的排列里读出上天的旨意，到今天，我们守在荧幕前，追逐着一个又一个关于明天的说法，这份心情其实从来都没有改变过，改变的只是预言被包装的方式而已。所以6月28日跟6月29日到底会不会真的发生什么？说句最老实的话，这世界上没有任何一个人能够给你打包票，但比起恐惧，我更愿意这样去看待它。那2天，与其说是某种命中注定的灾难之日，倒不如说它更像是一面镜子，一面照出我们这个时代集体焦虑的镜子。在那2天，全世界会有无数双眼睛紧紧盯着同一片绿茵场，而负责安全的那些人们也早已为了这样的超级场合做足了万全的准备，绷紧了身上每一根神经。历史一次又一次地告诉我们，在这类万众瞩目的超级盛事上，真正酿成大祸的几率其实低得超乎大多数人的想象。如果你问我的建议，我会诚心地告诉你，请带着一份好奇，而不是一份恐惧去迎接那2天的到来。你大可以打开电视，舒舒服服地看一场精彩绝伦的比赛，顺便也留意一下那些被预言家们用红笔圈起来的日子，到最后究竟是平平安安的落幕，还是真的有什么出乎所有人意料的事情上演。无论最终的结果是哪一种，这都会是一场非常有意思的观察。因为说到底，预言这个东西，它最大的价值从来都不是告诉我们未来就一定会变成什么样子，它真正的价值是逼着我们去想一想，如果真有那么一天到来，我们会希望那时候的自己是慌慌张张、乱了方寸的那一个，还是头脑清醒、沉着镇定的那一个？与其把宝贵的精神浪费在无止境的恐慌跟忧虑上，倒不如把它用在更有意义的地方。比方说，好好的珍惜眼前的每一天，好好的陪伴在你所爱的人身边。比方说，趁着这个全世界都为之疯狂的夏天，放松一下紧绷已久的心情，跟3-5好友一起为自己支持的球队尽情的呐喊一回。毕竟无论那些预言最后是真是假，生活终究还是要继续往前。而真正能够定义我们人生的，从来都不是那些尚未发生，甚至可能永远不会发生的灾难，而是我们此时此刻脚踏实地、认认真真活着的每一个当下。天上的星星依旧照常运转，球场上的比赛依旧照常开踢，而我们所要做的，其实不过就是睁大自己的眼睛，平静地看着这个注定不平凡的夏天，一天又一天的慢慢走下去。